柔儿啊，娘知道委屈了你。我不是林子柔，我是三房的林子娇，被这刘媒婆和我那好祖母透梁换柱了。他们不舍得把林子柔嫁过来，又不想退掉彩礼，就想出了这么个法子。看了一眼林子娇额头上的伤，顾婆子什么都明白了过来。她转头恶狠狠地看了刘媒婆一眼，不过终究还是什么都没说。既然定好的媳妇儿不愿意嫁，眼下又找不到其他小娘子，那换过来三房的女儿也是一样，只要能给儿子冲喜，让儿子彻底好起来，其他的什么都不重要。只要你能让四郎好起来，我便只认你这个儿媳，以后你娘家我也会帮衬，你的委屈我也会帮你讨回公道。刘媒婆心里咯噔一声，暗叫不好，急急的想要解释。这此事我也是没法子呀，这么急着成亲又不能耽误时辰，老婆子我去哪里再找一个全户媳妇呢？子娇，你便在这里陪着四郎，其他的事有娘在。林子娇越发满意，其他的暂且不说，至少这个未来婆婆看在顾四郎的份上，也会帮她解决一些麻烦。只是不知道这病秧子得的是什么病，她能不能治。脉象无力，身子骨确实很弱，天冷之后又染了风寒，让本就弱的身子雪上加霜，一直都没有好利索。这么高的体温还穿着冬衣盖着大棉被，这不是要把人活活捂死吗？看着面色潮红的少年，林子娇狠了狠心，把他的裤子和上衣也都脱了下来，浑身上下只着一条短裤，起身看到一旁的桌子上准备的和琴酒，拿过一旁铜盆上的布巾，倒上酒，开始给少年擦拭额头、腋下、前胸、后背。子娇，你可是饿了？还没来得及放下托盘，一回头看到屋子里，这是。娘，我给四郎擦身了，你看看是不是脸色好了很多，也不烧得那么厉害了。你怎么会这个法子呀？我也是听老人说起过的。林子娇只答一句便不说话了，埋头对付他面前托盘里的吃食。那媒婆我没放走，关在了柴房。顾婆子投桃报李地说着，又仔细给顾四郎掖了掖背角。你吃完托盘放在门口吧，晚些我让你二嫂来收。今儿个是你的新婚夜，你好好守着四郎。子乔，进了这个家的门，你就是顾家的人，我是不会亏待你的。林子娇依然化身干饭人，除了不时点两下头之外，林子娇仿佛听不见顾婆子的话。顾婆子无奈转身关上门离开了。半夜顾四郎又烧了一遍，林子娇撑着眼皮子重新给他擦身扎针，虽然辛苦了半夜，但林子娇照样起得很早，鸡缸叫了两遍，林子娇就起身在院子里溜达一圈。怎么怕了？娇娘啊，我这不是也没法子，这顾家要冲喜，我到哪里去找个小娘子来呀？柔娘不愿意嫁，我也是实在没法子呀。倒是可以理解，所以你就伙同我那祖母坑我坑三房。说着林子娇指了指自己额头上的伤疤。唉，理解归理解，但这伤疤又是另一码事，我林子娇被人欺了，从来不会不还手。说完林子娇就对着刘媒婆一顿疯狂输出。放你走后，你把我那好祖母还有林家二房欺压三房偷梁换柱替嫁的事儿，给我好好炫耀炫耀，包括他们怎么哄骗我爹去镇上做木工，怎么把我娘关起来，怎么逼我替嫁，全部都给我宣扬出去，不然你信不信本姑娘见你一次打你一次？信。所以说该说的管好你的嘴，不然什么时候半夜家里进人，脑袋搬家也不是不可能的事儿。哎呀，姑娘放心，我绝不敢胡说八道的。本来得罪了泼辣的顾婆子，刘媒婆就有些后悔，如今又被林子娇暴打了一顿，刘媒婆这心里七上八下的更是没有着落。第三日回门，一大早顾四郎就早早醒了过来，林子娇还没反应过来，顾四郎就对顾婆子说了要求，要陪着林子娇一起回门。这不行，
四郎啊，你这还没有大好，若是再有个闪失，您该怎么活？娘，你可以让大哥去雇辆马车，我陪娇娘回去，也让林家二房看看，我顾贤如今不但没死，还好了大半。娘，就让四郎去吧，我陪着他们一起，路上有弟媳照顾着，还有我在，不会出啥事的。顾婆子终于还是点了点头。林家三访，林毅一回家就被家里的变故弄懵了，他不过是出门干了几天活的功夫，长女竟然就嫁了出去，还是替二房嫁的。妻子被关了两天，长女嫁了之后就病倒了，多亏了十岁的小女儿伺候。娇娘。爹。小旭，见过岳丈大人。你是四郎？娘。林子娇叫了一声，不等林兰是开口，就捡着能说的把在顾家的事情说了一遍。见林兰是面露欣慰，林子娇又问了一下出嫁后的情况，得知刚才林毅想去找林老太太的打算。既然已经嫁了，女婿看起来人也还不错，娇娘你就安心在顾家跟四郎好好过日子吧。我的日子自然是要好好过下去，不但要过，还要过出个样来给他们瞧瞧，但是这件事不能就这么悄无声息地认了。爹娘，祖母这般欺辱我们三房，不如趁机分家吧。可你祖母不会轻易同意分家的。这回可由不得他，想让三房就这么认了这门亲是不成的，至少也要把当初给二房的彩礼拿来给三房才是，即使不能都给，那也得掏出来一半。对，若是林老太太不想给三房彩礼，我顾家便可去衙门告他欺诈悔婚。当初婚书上面可是写得一清二楚，定的是二房的林子柔。这个便宜相公还是很有眼力劲儿的，知道关键时候站在我这一边。哟，子娇啊，回门来了，祖母是不是给你找了一门好亲事？这两日我可是听说那顾家四郎不但没死，还好了不少，是不是有这回事儿？祖母的意思是我林子娇被逼替嫁，还要感恩戴德。娘，要子娇替嫁这件事情你咋能瞒着我呀，把我支走，子娇也是您的孙女，您怎么能如此偏心呀？怎么，老三，你这是怪上娘了？儿子不敢怪您，只是……行了，别说了，子娇今日回门能过来看我一眼，说明也没把这事往心里去。怎么说顾家也算是顾家村富足的了，我也没把子娇往火坑里推，你就不用吭哧吭哧出那个模样了。祖母真是好口才，愣是把一出替嫁逼婚的戏码说成是殚精竭虑为我们三房好，如此厚颜无耻也是令人佩服您的脸皮。我就把话挑明了说吧，嫁的是三房的闺女，彩礼也该给三房，把当初收的顾家的银子拿出来。真是反了天了，这个家什么时候轮到林老三你做主了？如今还没分家，那彩礼难道不应当是我来收着吗？那为什么当初下定的时候二房要分走彩礼？老婆子，去给三房拿一两银子。当初下定的银子可是十两，只给三房一两，是不是有些说不过去？那便拿二两。父亲，当断不断反受其乱，如今到了快刀斩乱麻的时候了，再说我已经让小妹去请了李正，一会儿就该到了。说曹操曹操到，林老爷子还没来得及开口，便听门口林家村的李正走了进来。还请李正做主给三房分家，这个家若是再不分，我爹娘还有妹妹就要被老宅吃的骨头都不剩。反了天了，林老三，你真是反了天了。祖母您也不用哭天抹地说我爹不孝什么的，再孝顺也没见过哪家的亲祖母这么逼儿子的。二房的林子柔是您孙女，三房的我就是草吗？没理由替嫁的是我，彩礼你还一分不给三房吧？今天这个家无论如何都得分，要是不分的话，要是不分的话，顾家就去衙门状告林家骗婚欺诈，婚书上定的明明是二房的林子柔，写得清清楚楚。林老太太一惊，和林老爷子面面相觑，两人心中也明白过来，
今天顾家儿郎过来到底是为了什么，都是为了帮着林子娇和三房的。最多五两，没分家就是得交一半给宫中。五两也行，马上分家，马上写分家文书。三房可以什么都不要，只要现在住着的破食物就行。说是没分家，三房却早就被挤兑出去，住在最差的破屋里。这分家从头到尾，二房都没有露头。见林老太太已经给了三房银子，二房的林周氏才走出来说道：啊，老三啊，分了家也是一家人，你可别和爹娘生分了，让娇娘替嫁，这也是没有法子的事儿。你仁义就别怪二嫂了。林毅抬眼看了看林周氏，还没等说话就被林子娇给拉走了。反正已经分家，银子也拿到了，再跟这些人废话做什么。吃过饭之后歇息了一会儿，临行之前，顾四郎拽着林子娇去了灶屋，塞给他一两银子。娇娘，这钱虽然不多，但是是我的一番心意，岳父岳母刚分家，需要用银钱的地方肯定很多，这银子呀你悄悄给岳母。这么体贴。你是我的娘子，我照顾你娘家是应该的，那两日照顾我辛苦你了。原来病秧子昏迷的时候也有知觉啊，难怪这么害羞呢。谢谢你了。林子娇大大方方的收了，转身就进屋交给了林兰氏。哎呀，娇娘啊，这不好，这怎么能要女婿的银子呢？娘你放心拿着，这是顾四郎主动给的，又不是我张口问他要的。再说我嫁过去伺候了他这些天，没有功劳也有苦劳，不但让他有了起色，如今身子还大好，若是不收这银子，他心里也过意不去，不是？那当家里宽绰了，就把这银子还给女婿。娘怎么安排都好，不着急还。四郎啊，累不累？可有哪里不舒服？没有，娘，我好得很，没有不舒服。娇娘很厉害，逼着林家老宅跟三房分了家。说着顾四郎就将当时的情况跟顾婆子讲了一遍。看了小儿媳一眼，顾婆子满眼赞赏。你这孩子倒是个聪慧的。那多亏了四郎和大哥帮忙，不然我一个女子自己开口，他们才不会卖我脸面呢。娘，大哥，二哥，我有件事要说。四郎，啥事儿啊？你今儿个和娇娘回门，这会儿不累吗？没啥大事儿，就先回屋歇着，赶明再说。娘，我要说的是正事。当初的婚书定的是二房的林子柔，如今嫁我的却是娇娘，所以娘，我得重新写婚书，不然娇娘名不正言不顺。还是我四郎想的周到，对，此事就该这么办。既然如此，咱们就重新写婚书。对了，也该把跟二房的婚书要回来。对了，光顾着分家的事儿，竟把此事忘了。顾大郎暗暗摇头，不过手脚却很听话地找来纸笔，让四弟写婚书。写好婚书，一式两份，交给林子娇一份。又是三日过去，顾四郎的身子肉眼可见地好了起来。这日一早，顾婆子便带着顾大郎还有小儿子儿媳一起去镇上赶集。娇娘啊，你就和四郎在河边这儿歇一会儿吧，一会儿我和大郎买好东西再过来找你们。四郎这冷不丁的走这么远的路，若是出汗再叫风吹了，那就不好了。娘说的是，我陪四郎在这儿等着。两人来到河边的大柳树下，刚坐下没一会儿，林子娇就发现一个缩在墙角的小乞丐。相公，你看那孩子有多大？年纪不大，也就五六岁的样子。话音刚落，林子娇就起身走了过去。顾县还没有反应过来，林子娇已经领着亦步亦趋的小乞丐回来了。你叫什么名字？我叫金豆。金豆吗？也很好，是一个很好听的名字，寓意不错。半个时辰后，顾婆子和顾大郎回来，看到两人身边多了一个小乞丐，很是震惊。娘，人是我捡的，我想着大冬天这么冷。娘，金豆是我和娇娘一起捡的，这孩子吃不了多少东西，先收留他熬过冬天吧。以后顾四郎很想说，实在不行以后四房养这个孩子。
娘，留下金豆吧，我会想法子赚银子，不会拖累家里的。这孩子长得不错，眉清目秀的，你们一个两个的都把我当成狠心人了。走吧，先去东头馄饨摊吃口热乎的再说。回到家，顾方是对带回来的金豆倒是没有什么意见，他跟顾大郎一样，早就已经习惯了家里的一切都是婆婆做主。顾二郎也没有说什么，只有顾章是拉着脸。娘，这孩子哪里来的？咋看着跟个小叫花子似的？你说话咋那么难听？这孩子叫金豆，记住了，以后金豆就住在家里了，其他事儿都等过了年再说。以后四房也会努力挣银子的，金豆的那一份就从四房出。四郎，你这身子骨还挣银子啊？别整天抓药。反正你这个……顾章是好险，才把病秧子三个字咽了回去。二嫂走着瞧吧，四郎的身子一定会好起来的，只要有我在，四方也定然会赚很多钱，我们以后不会再成为家里的拖累，我林子娇说到做到。四弟媳倒是有志气啊。好了，老二家的饭做好了没啊？顾婆子不耐地打断了顾张氏，张罗着让他摆饭，而一旁大房五岁的顾明和二房三岁的顾亮早就凑到了金豆面前，三人你看我，我看你，然后说起了话。金豆明白顾亮的娘并不喜欢他，甚至嫌家里多了一张嘴，所以他更得给姐姐争气。一日一早，金豆就跟着林子娇上了山。娇娘，你还有这本事呢？大概是前几日下雪，山上没食物的缘故，要不就是金豆运气太好了，说不定啊，这回咱们家可是捡了个小福星呢。顾婆子的眼神在两人身上打量来打量去，心里还是更偏向于小儿媳是这个福星。娘，这些猎物我打算留下两只野鸡，其他的拿到镇上去换银两，四房也总得为这个家出些力不是？呀，好啊好啊，这些野物看着都很肥，应该能换不少银两吧。不过弟媳你去镇上不安全，不如叫大郎二郎去怎么样啊？娇娘是个好的，这打算也是为了家里好。这样吧，一会儿吃过饭，娘，让大哥陪着我和娇娘去镇上吧，我如今身子好多了，也该多活动一下。那你们去吧，那两只鸡一会儿让你大嫂和二嫂收拾了，搁铁锅里炖上，中午回来的时候正好吃。今儿个可不是大吉，你们只能去试试运气，要是集上卖不出去啊，就送到酒楼试试。一刻钟之后，四人就到了镇上，卖野物的过程出乎意料的顺利。回了家，还没进院子，老远就闻到了炖鸡的香味。娇娘啊，这么多猎物得卖不少银子吧？鸡肉也堵不住你的嘴，吃鸡肉就行了，你还想要银子？那都是娇娘弄来的猎物换的，你还惦记上了？我这不是问问吗？有没有说要？二嫂想知道也无妨，总共卖了三两银子，不过要就算了。我可不是那大方的，不会给二嫂银子，要给也是给娘。你和四郎用银子的地方也不少，现在手里拿着吧，万一急用，要给我下次再说，难不成我还缺了这点银子花？哪知顾婆子是刀子嘴豆腐心，林子娇也没多说啥，笑了笑算是应下。今年四郎的身子大好，子娇呢又捉到野物换到银子，家里宽绰不少，每人都有一套新衣，不偏不倚的，谁有话都给我夹着，别乱放些我不爱听的屁。娘，我以前做的两套衣服也没怎么穿，也出门少，把我的那一套给娇娘做了吧。哟，没看出来咱们四弟还是个疼媳妇的呢。你赶紧吃饭吧，吃鸡肉也堵不上你的嘴。都吃饭吧，吃过晌午饭没啥事儿，都回屋歇会儿去，看这天啊，下午可能要下雪。顾婆子打断了儿子儿媳妇们的争论，下午果然如顾婆子说的那般开始下雪。林子娇早晨起得早，很快就睡着了，这一次她再次做了噩梦，梦里的事情还是跟顾四郎有关。娇娘，你怎么了？两人自打成亲后，虽然同睡一张床，但是一人一床棉被，倒是泾渭分明。四郎，明日顾山来找你们上山拾柴，大哥二哥去就行，你不要去。你也跟娘一样担心我身子受不住，其实啊，我这些天已经好了很多了。不是，我照料着你的身体，我比别人清楚你已经好了大半，上山没问题。
只是我做了一个不好的噩梦，梦里，哎，四郎你听我的，明日不要上山，要上山等我陪你一起去。我总觉得这个梦很真实，让人心神不宁。说着为了取信于顾四郎，林子娇又道，其实我从小就会做这样的梦，帮我父亲避过灾祸。四郎你相信我，我是不会害你的，我只是担心你出事。你想想，若是你真的摔了腿，娘她该有多伤心。我不去也可以，但你下次上山的时候我陪你一起。成，我答应你，不过不是下次上山，是下下次。四郎你还是在家躲两日，这刚下过雪，山上雪太厚也不好，等过几日雪再小些的，我们就一起上山。一日一早吃过早饭之后，顾山果然来到顾家，说他们家准备过冬的柴不多，唯恐进了腊月连日大雪，还是上山多食一些为妙。顾婆子当机立断地让顾大郎和顾二郎一起上山。顾四郎心里大惊，不过面上却没表现出来，跟林子娇对视了一眼。四郎今儿个怎么了？娘，你进屋，我有话跟你说。房间里，顾婆子听完小儿子的话，整个人都镇住了，她不可思议地看向小儿媳。娇娘，这都是真的？当然没事最好，若是有事能避开，岂不是少了很多事端？一个半时辰之后，顾大郎果然背着顾山回来了，隔壁院里哭得铺天腔地，顾婆子去安慰了一番，回来之后看向小儿媳的目光愈发古怪。子娇啊，以后再做这样的梦，你可一定得跟娘说啊，能避开这样的灾祸，四郎娶了你真是有福气。当然娘，我和你一样，自然都是盼着四郎好的，他可是我相公啊。你是个好孩子，四郎娶了你，娘这心里真是感激。大郎啊，今日在山上是不是十分凶险？你没事吧？身上可有哪里疼？有没有摔着碰着？不是，不是凶险的事儿。那是什么？你是有些后怕？孩子娘，你觉不觉得今日上山前，四郎一个劲儿地叮嘱我和老二有些奇怪啊？四郎担心哥哥，又下了雪，这有什么奇怪的？难道我不担心你？不是，四郎刻意叮嘱了好几遍，我总觉得他就像是提前知道似的。这难不成？你也别多想，总之啊，以后在家里我不在的时候，除了娘的话，四弟和四弟妹的话你一定要听。第二日一早，林子娇和金豆又要上山，这次顾婆子说什么也不让两人单独上山，唯恐再发生不好的事情。上山之后，趁着顾大郎和顾二郎去拾柴，林子娇带着金豆走得远了一些，很快林子娇就又故技重施，弄到五只野鸡三只兔子，就和金豆拎着回来了。回了家，顾四郎没有多意外，顾婆子和两个儿媳则是欣喜坏了，没能陪着林子娇一起上山，顾四郎说什么也要陪着林子娇一起去镇上卖野物。顾大郎很快就借来了牛车，很快到了镇上，这次顾大郎直接赶着牛车到了潘府。大哥，称重也得一会儿，不然你先去买娘要的东西，我和四郎还有金豆在这里等着，等你买好了再回来接我们。顾大郎走后没一会儿，管家就匆匆过来了。哎呦，原来是你们来了呀，我这安排人称重。哎，管家，哎，不好了，老爷出事了。老爷喘不上气来，已经憋得脸色青紫，找大夫也没这么快来啊。管事一听就急眼了，撇下两人就往内院走。相公，我们也去看看。你有办法？先去看看再说，兴许会有办法。两人悄悄跟了过去，等到了内院的时候，潘员外已经开始翻白眼了。管家让一下，我有办法。林子娇一见潘员外的神色就猜到，潘员外定然是被异物卡住了。当真？小娘子真的有办法。林子娇点点头，也不废话，二话不说走到潘员外身后，让下人扶住潘员外，运足身体里的灵力，就是狠狠一拍，接连三掌打在潘员外背上，只听哇的一声，潘员外从嗓子眼里吐出一大口浓痰。多谢小娘子。不用客气，我就是来府上卖野物的，
员外只要让人把野物买下就成。潘员外这次没说话，只是眼神示意管家赶紧去办，没一会儿就将银子送了过来，除了野物的银子，还有一个托盘上摆满了银锭。一点心意，希望恩人笑纳。恩人还有什么要求，请尽管开口。潘老爷真是大方，不过这银子我确实不能收的，只收卖野物的银子就好。遇到这种事情，不管是谁我都会救的。说着林子娇还摸了摸金豆的头顶，不管怎么说，大义凛然的戏还是得唱一唱的，直接就要银子，显得自己多肤浅。恩人高义啊，但这银子是我的一番心意，恩人若是不收，我这心里不安呐。话都说到这份上，林子娇自然不会再傻乎乎的推辞。如此就多谢潘员外慷慨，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了。敢问小娘子可是修习过医术？未曾，不过耳濡目染，见过村中的郎中治病救人，也翻过两本残破的医书，偏是连皮毛都算不上，如今能够救的员外实属机缘巧合。潘员外人老成精，怎么会不懂林子娇的担忧，所以他也未曾再多说什么，只是让管家送人离开，回来之后又让管家去打听了一下顾家的事情。乔娘，你是不是真的会医术啊？对，不过我刚才在潘府也说了，只是略知皮毛而已，而那两本医书也不知道怎么弄丢了，再说撞墙之后有很多事我记不得。林子娇解释道，看了身后不远处识趣的金豆一眼，对顾贤继续说，所以还请相公为我保密。所以我的病真的是你给我治好的？退烧确实是我误打误撞帮你退了烧，这个娘和大哥二哥他们也都知道。你还给我用过针对不对？我模糊的有点印象，但是又记不清，今日见到你救治潘员外就一下子想了起来。嗯，所以相公也替我保密，毕竟我只有半吊子手段，可不能开馆坐堂给人治病，不然治死了可就麻烦了。好。顾贤满心欢喜地答应下来，他当然不希望妻子坐馆当郎中，是不是半吊子暂且不说，他怎么能让妻子那么辛苦，他可是要努力考取功名，以后让娘子享福的。至于金豆，早就被林子娇叮嘱过，也很聪慧，知道啥事能说啥事不能说。就这样，林子娇拎着银子，顾贤和金豆拎着卖猎物换来的银子买的各种吃食以及糕点糖果等东西一块往回走。回到顾家，林子娇将50两银子拿给顾婆子的时候，全家人都惊呆了。娇娘啊，这银子是打哪里来的？不过是跟上次差不多的猎物，也换不了这么多的银子呀。是不是弟妹遇上了那地主老财，人傻钱多那种？顾二郎开口，脸上的喜色怎么都遮掩不住，真看不出来这四郎还能有这等造化，不但娶妻之后身子好了起来，这林子娇居然还这么有本事，这段时间竟然挣来这么多银两。大房两口子没说话，不过也是面色又惊又喜地看向林子娇，等着他回答。顾张氏则是眼都红了，天哪，50两银子，他这辈子活这么大都没见过50两银子。顾张氏忍不住伸手去摸，狠狠挖了二儿媳一眼，顾婆子恨声道，眼皮子浅的，什么东西你都敢碰，还没搞清楚这银两的来历你就想伸手？娘别担心，这银子啊是正当来路，我和娇娘去潘府卖野物，正好遇到潘员外被农坛卡住了，娇娘力气大，拍了几巴掌救了潘员外，潘员外感激之余啊，便送这些银两答谢。娇娘真是个枉夫命，四郎娶了你真是有福，快快快，老大老二媳妇儿赶紧去准备饭。四房小两口去镇上那么早还没吃饭，这会儿肚子肯定饿了，顾方适应了转身就去了灶屋忙活，顾张氏则是拔不动腿，直勾勾地盯着桌子上的银两，大言不惭地开口，娘啊，弟妹赚了这么多银子，是不是该各房分点，买头大肥猪，再买些鸡鸭鱼肉，咱们今年也好过个肥年啊，这眼看着就要进腊月了。你这个馋嘴婆娘，一天到晚就知道吃，赶紧的去灶屋给你大嫂打下手去，张罗张罗切个吃早饭。我这不就是说说吗，
这么多银子，稍微漏点家里就有油水不是？你就长了个痴心眼，再多银子家里花用不是钱。再说这可是娇娘赚的，难道还得全部充公？我可不是那占儿媳便宜的人，就算银子是在我手里，那也是给你们各房攒着。娇娘啊，这银两你自己收着吧，你脑子活也许会有大用处。娘，这次的钱就您管着，这么多年四郎吃药看病花了不少钱，四郎心里很歉疚，这钱就当是让他心里舒坦点，你也得收着。这话一出，顾大郎和顾二郎顿时对林子娇刮目相看，这弟妹是个有骨气又有担当的，是个好的。而此时林家老宅，林子柔已经哭成了个泪人。娘，外面真的那样传我，女儿还怎么做人啊？还怎么说亲怎么嫁人？我就说实在不行嫁过去吧，你非要拦着，现在好了。哭什么哭？你奶奶那么疼你，难道还会不管你的亲事？林周氏心里也有些后悔，突然他眼珠子一转。子柔，你还当真喜欢那顾四郎？那婚书上写的可是你的名字，这林子娇虽然嫁过去，那也是不作数的呀。可四郎已经和子娇妹妹成亲了，娘，我的亲事一定要比顾家好，一定要压林子娇一头。对，子柔将来的亲事一定要压过三房那个贱丫头。林老太太心里恨极，若不是那个贱丫头，那五两银子老三是绝技没有胆子来跟她开口要的。不过这些日子你们娘俩就先不要出门了，毕竟那些话也不好听。林老太太说着又哄林子柔道，祖母这次再找亲戚，看看能不能给我们子柔说一门更好的亲事。娘，姨婆婆不是在县里大户人家吗？不如等过了年正月里我去一趟，让她帮忙琢磨一下合适的亲事。不管怎么说，子柔一定得说门好亲，嫁给大户人家当正头娘子。只有这样，那些流言才会不攻自破。这次让林子娇替嫁的事情最后变成这样收尾，这是她意想不到的。虽然之前那丫头就是个不安分的，但是也只是泼辣一些，并没有什么手段。这次竟然懂得用顾家人做事，怂恿三房来分家，这让林家老太太心里大大的不爽。她得想法子把那五两银子要回来，还有老三在镇上做工的钱也得捏在老宅手里才成。子娇姐，你快回家看看去吧，你奶和你二伯娘正在你家门口闹呢，想逼你爹把彩礼银子掏出来。顾婆子听了这事儿，便让顾大郎赶紧去借牛车，和顾二郎两兄弟都跟着四房小两口还有林和一起往林家三房去。路上林子娇又仔细问了林和事情经过，得知林老太太竟然让二房两口子把他放在门板上抬到三房门口，以治病为由头跟三房要那五两银子。赶回到娘家的时候，林子娇等人远远就看到三房门口围着一群人，果然林老太太躺在门板上哼哼，身上还盖着一床棉被。祖母真是好手段，那彩礼钱在三房还没热乎几天呢，这就要拿回去了。林子娇冷笑着看了一眼林老太太，又对林周氏和林老二说道，祖母病了难道不应该先找大夫看看？怎么到三房必要银子？祖母这病就能好了吗？这不是没钱看病吗？没钱看病难道三房就有钱了？谁家得了病不是先找大夫，然后再算算花了多少银两，各房均摊？怎么到了祖母这里就得先要到银子再看郎中？难不成要不到银子这病就不用看了，自己好了？哎呦！一直哼哼的林老太太突然大声叫了起来，若不是不知道的还以为她真的是重病起不了身。老三，娘病成这个样子，你到底拿钱不拿钱啊？娘病了我当然会拿钱，只是什么指示啊？娘病了你就得拿钱，赶紧的，五两拿不出来那就拿三两，再耽误下去娘在雪地里受了寒，你担待得起吗？二伯慢着，要钱是吧？可以，
请来大夫看了病，开了方，抓了药，这前三房自然得和二房还有大房平摊。现在还没看大夫，二伯就未卜先知，知道要用多少银子吗？真是荒唐。去看大夫不得银子吗？不拿着银子，难道要回来再跑一趟？哦，二伯母的意思是要去镇上看大夫。那咱们现在就动身吧，正好有牛车，去镇上也用不了多久。这话一出，林州是支支吾吾，就不知道该怎么接话了。这去了镇上药铺，那还不得露了馅？老太太又没真的病，只是寻个由头来要三房的银子罢了。你一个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少管娘家的事儿。老三，赶紧拿银子。老娘病了你不管，却让出嫁的女儿回来管闲事儿。老三，你分了家就想反天了不成？二伯，你这帽子可别乱扣。我爹什么时候说过不管爹娘？再说我嫁出去不也是你们二房逼的？再拿嫁出去说事儿，别怪我不客气。就在林老二心急如焚，焦急万分的时候，林老太太突然哀嚎了一声，眼睛一闭，头就歪了过去。亲娘，你快用救我的法子救救祖母呀。新婚夜我也是突然晕厥过去，你不就是用了从医书上看到的法子将我救了回来吗？子乔，快去给你姐姐拿针，别拿绣花针，拿家里缝被子的大头针，那种才更管用。娇娘是我看着长大的，可不会什么医术，你们可莫要乱出主意，还是赶紧拿银子给娘治病要紧啊。那想必二伯不太关心自己侄女，我这病啊就是娇娘治好的，我如今活生生的站在这里就是证据。哦，对了，前几日我们去镇上，他还治好了镇上的潘员外，不信你们可以去镇上打听打听。这时林子巧早就拿着大头针跑了出来，递到长姐的手里。林子娇毫不迟疑地蹲下，掀开棉被就要给林老太太扎针。林老太太索性再也不装了，没天理哟，亲孙子要用针扎亲奶奶了。哎呀，祖母说的哪里话，孙女这是给您治病呢，您不是说了吗，我可得感谢您给我找了这么一门好亲事。说着林子娇眼疾手快地下针，一下子扎在了老太太的身上。林子娇还悄悄用了灵力，只为让林老太太更疼。林老太太嚎叫着坐起身就要去拔针。祖母可千万莫要乱动，不懂医术乱动针，到时候拉下个残废也不是不可能。我没病我没病，都是老二家的这个丧良心的出的主意，想要回彩礼银子。乔娘啊，你快给奶奶把针拔了，快。这拔了针祖母不会再病了吧？不会了不会了，保证不会了。林子娇这才伸手拔了针，林老太太站起身一溜烟地往家跑，根本不去管儿子儿媳如何。都是你怂恿娘做出来的好事，这里你收拾，门板背回家。说完林老二也是落荒而逃，围观的人群这才缓缓散去。大郎二郎四郎，家里的事情让你们笑话了。岳父大人多虑了，四郎不会因此看清岳家，反倒十分庆幸当初嫁过去的是娇娘而不是二房的。哎呀，那个你们这么早过来吃过饭了吗？我去盛粥，今儿个可是腊八。啊，不用岳母，我们都吃过饭喝了腊八粥来了。家里还有些事吗？就不多耽搁时辰了。娇娘，若是没有别的事，不如我们就先回去吧，我和大哥二哥在外面等着，你有什么提起话就跟岳母说说吧。岳父告辞。林毅连忙将人送出门外，将院子里的空间留给了母女三人。林子娇摸了摸林子巧的头说道，巧儿，等过了年姐姐接你去住两天，你愿不愿意？真的？见林子娇点头，他又有些犹豫地说道，顾家人会不会不乐意？算了长姐，我还是在家照顾娘吧，爹给娘长了郎中，说娘的身子已经有了起色，说不定很快就会有了小弟弟。哎呀，瞎说什么呢，小孩子家家的。娘，我都十岁了才不是小孩子。调理身体是好事。林子娇说着就从腰间又掏出一块银子递给林兰氏。娘，这银子你拿着。无聊，
娇娘啊，你咋会有这么多银子？那是从哪里弄来的？此事说来话长，我从山上弄来猎物卖的银子，娘你安心拿着，这不是顾家的银子，也不是四郎偷偷给我的，而是我自己凭本事赚来的，你放心花用就好。你上山弄猎物？哎呀，你这孩子，你这太凶险了，若是遇到凶恶的虎狼该怎么办呢？娇娘啊，你听娘的话，千万莫要再上山了，这若是出点事儿，你可让爹娘怎么活呀？好好好，娘不要担心，去也不是我自己去。娇娘啊，这钱娘不能要，你拿回去。你们四房，四郎那个样子，要花钱的地方也不少。你……林兰是说着，就把银子塞到了林子娇手里。这时候，林毅送顾家二郎回来，正好看到这一幕，林子娇连忙将银子给了林毅。然后又将那番说辞再次说了一遍，最后又道：爹，这银子您可一定要收着，不是要给娘调理身体吗？用钱的地方可多着呢。小娘，这使不得，爹上次做工的银子还没算，加上彩礼银子，家里现在不缺银子花。爹，上次那个木工活是老宅那边介绍的，是有人找到你奶奶这儿，就是镇上的那个葛木匠，不过上次给的定钱都被您奶给收着了。爹，这工钱你抓紧时间去要，马上就要过年了，家里用银子的地方也多，这事儿宜迟不宜早，省得老宅那边又整幺蛾子。听到这话，林毅脸色也变了，忙不迭地点头。所以这银子爹先拿着，镇上的工钱也抓紧时间去要。林子娇说着，不由分说地把银子放到了林毅手上。爹，女儿就先回去了，巧儿你在家好好照顾着娘，有空我就回来看看。想起妻子的身体，林毅这次没有再推辞，只是攥紧了银子，一直把女儿送到了门外。女儿提醒的对，按照老太太的秉性，若是她不赶紧去要工钱，说不定这工钱真的会被老宅给要了去，明日正好就是大吉，她要去镇上一趟。姐，你回来了。顾婆子听到动静追了出来，将四个雪白的白面大馒头包在包袱里递了过来。给你李正伯送去，不能总白用人家的牛车。娘，棉哥上山弄了野物，再给送过去一只鸡或者兔子，年前还有20多天，说不定咱们还得……话还没说完，顾四郎突然道：娘，要不咱们重新再买辆牛车吧，反正转过年春耕也还要用，如今我身子大好了，娇娘啊又能弄野物，以后用牛车的地方会越来越多的。顾婆子看向自己的小儿子，觉得他说的很有道理，不过却也没有马上答应，而是转头看向已经走进院子里的顾二郎，还有站在自己面前的顾大郎，没好气地说道：这事儿带家里人一同商议，问问你大哥二哥。娘，买牛车是好事儿啊，我同意。那成，大郎你先去送牛车，一会儿回来咱们就好生商量一下。顾四郎和林子娇一左一右地陪着顾婆子进了院子，跟她说起刚才在林家发生的事情。顾婆子听完之后也是一脸的愤恨，毫不留情地骂道：那老钱婆真是个不要脸了，还能这么搓磨自己孩子。娇娘啊，我不是个想不开的，以后有能力有机会，娘家那边你多顾着些，我没意见。这做人啊，孝子当头，如果一个人连自己爹娘都不孝，是万万不行的，那都不配叫个人。但是在孝子之前还有个母慈，只有母慈才能子孝。这林老太太这么偏心，也不怕让人寒了心。谢谢娘。你这孩子跟自家人还道什么谢，这回来累不累？你和四郎先回屋里歇一会儿，等到一会儿饭做好了再叫你们。一日一早，林子娇又要上山，这次可没有什么理由不带着顾四郎一起。三人天刚蒙蒙亮就出发，等到天光大亮的时候已经到了半山腰。好了，就在这儿吧。和金豆按照前两次的流程，假模假样的在一棵大树下做了圈套，就躲在树后等着。没一会儿，山鸡啊野兔啊都开始往这边来。娇娘，这你闻闻。
顾四郎一闻心神俱振，这还有什么不明白的，从新婚夜开始治好自己的不就是这股味道吗？舅娘小心为上，你这千万莫要。我都明白，这个秘密我只告诉你，金豆他还似懂非懂呢。好，我会帮你遮掩的。看着背篓里绑好的五只野鸡还有一旁的四只兔子，金豆欢喜不已，刚想跟林子娇说已经够了的时候，就听到顾四郎凄厉的吼声，金豆！只见一头斑斓的猛虎正踩着雪缓缓向他走来。金豆不要动，不要怕，等姐姐过来。舅娘很危险。相信我，没事的，老虎应该也是被我身上的香味给引来的，我觉得不会有危险。顾四郎想阻拦林子娇，但是这种时候又不敢跟他争执，生怕引得老虎扑过来，只能心如刀绞地眼睁睁看着妻子走过去。林子娇刻意释放出身上的灵力，老虎欣喜地舔了舔舌头，冲着林子娇摇了摇尾巴，活像一只撒娇的小猫咪一般，然后就掉头跑掉了。咱们得赶紧下山回去，要是老虎再回来了怎么办？那我们就收拾东西麻利下山。然而他刚往背篓里装了两只山鸡，就听到一阵窸窸窣窣的动静，只见刚才那头老虎竟然拖着一只半大的野猪回来，看到林子娇看向他，还甩了两下尾巴邀功。这野猪是送我的吧？那我拿走了。老虎竟然点头，并且又甩动了两下尾巴，可怜巴巴地看着林子娇。林子娇会意，缓缓伸手试探着按向老虎额头，缓慢地输送了一点灵力。好了，你回山上吧，我隔两天才会再上山，去吧。老虎站起身，恋恋不舍地看了林子娇一眼，又嗅了嗅金豆和顾四郎的味道，转身就进了树林。娇娘，刚才太危险了，我真害怕。我也害怕，还好这老虎没有伤害子娇姐。姐，这事儿是不是回去不能说？放心，金豆绝对不会多说一个字。娇娘，你放心吧，回去我半个字都不会多说的。那这野猪怎么说？就说是捡的吧。也对，甭管他们怎么想，这也确实是捡的。三人齐齐动手，很快就找了几根稍微粗壮的树枝，用麻绳固定好，然后将野猪绑了上去，由金豆和顾四郎一起拖着下山。野猪被抬进院子里，顾方氏和顾张氏两人目瞪口呆。这可太好了，娇娘啊，你真不愧是咱们家的大功臣，这么大一头野猪能够咱们吃到过年了，正好过年不用买猪肉，这又省钱了呢。老二家的，这个家啥时候轮到你做主了？这野猪是卖还是留着，难不成是你说了算？娘，我这不也是为了家里着想吗，这眼看着马上过年了，此时卖了野猪，回头还得买猪肉，多划不来啊。哎，行了，你个败家娘们儿，快闭嘴吧，什么事你都敢开口，这可是四弟和四弟妹弄来的野猪，怎么处置当然是他们说了算，咱娘都没说话，你开什么口讨人嫌呀。娘，大哥二哥大嫂二嫂，这野猪我本来就没打算卖，就自家杀了留着过年吧，正好家里的孩子们都是长身体的时候，多吃点肉也算是打打牙祭，这冬日里也不怕坏，实在不行用盐腌制一些腊肉也成，娘觉得怎么样？你这个孩子，这么大一只猪，这也太多了些，娇娘你还是拿去镇上卖了吧，过年的时候再买些猪肉就成。娘，这本来就是捡的，全当给孩子们补补身子了，再说这也是一头半大猪，算不得一整只，这样等收拾好了给人送点，再给我娘家送点，其实也剩不下多少了，就这么说定了。好，那咱们就杀猪，今年好好过个肥年。哦，要杀猪了，吃肉肉。而这时顾家村里的人也都闻讯赶了过来，簇拥着李正顾远进了顾家的院子。这孩子真是个了不得的，运气好，人也有本事，居然真弄到了野猪。在整个顾家村，一个年轻小娘子能弄来野猪的，这还是头一份。远伯谬赞了，我这也是瞎猫碰上个死老鼠撞上了。娘，今儿个就杀猪留远伯吃饭吧，您看找谁杀猪合适，这些事情还得您安排。
之后的日子，林子娇前前后后又上山了三趟，每次都是弄到一些野鸡野兔，去镇上换银子。腊月里过得特别快，时间一晃就到了小年这一天。晚上准备的是猪肉白菜馅的饺子，饺子出锅，顾方是喊醒顾大郎，放了一挂鞭，饺子就端上了桌。好吃，太好吃了。哎呀，这也太香了。娘，哥哥嫂嫂们，你们若是觉得好吃就多吃点。娇娘，今个这饺子馅是你调的吗？真香啊。也可不是嘛，你们猜猜弟妹调馅的时候都加了啥。好家伙，长这么大我还没见过这么调馅的。不过真是好吃啊。加了啥呀？难不成是多加了油？这个饺子这肉感觉好像也多了一些。也没加了啥，就是调肉馅的时候加了水上芥，所以饺子的口感会好一些。娇娘心灵手巧，做什么都是信手拈来，咱们家四郎有福了。我看呀，娇娘就是咱们家的福星。娘，你就别打趣我了，什么福星不福星的。我就想问问娘，我这手艺要是开个铺子做吃食，娘觉得怎么样？那自然是成的，只是开铺子做吃食可是很辛苦，娇娘你苦不苦无所谓，只要能让家里日子好起来，一切都值得。我倒是觉得弟妹有这个手艺，开铺子不错，四郎身子弱，以后免不了要弟妹当家，弟妹有本事挺好的。大哥，如今四郎的身子已经大好，以后也一定会越来越好，所以啊，以后说不定我还要跟着四郎沾光享福呢。说着不等众人说话，林子娇又看向顾婆子。娘，我听说四郎以前读书可好了，夫子都夸他是个做学问的料子，不如年后再让四郎继续读书吧，兴许以后咱们家还能出一个读书人呢。四郎若是有心读书，我这个当娘的自然是要供的，只要四郎有出息，别说全家人实力，就是砸锅卖铁娘也会供的。娇娘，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我相信。我说有什么用啊，还不是要费很多银子，多少个人里面也出不了一个秀才，那功名是那么容易考的吗？话刚说完就被顾二郎给踹了一脚，顾婆子凌厉的眼神也瞬间扫了过来，瞧不上他的死郎，咱们骑驴看唱本走着瞧。腊月28这天，这次因为有不少上山拾柴的，所以三人刻意往深山里走了走，刚越过山顶就听到林子里传来一阵动静，林子娇往旁边一看，竟然又看到了那只老虎，只见老虎后腿的位置有箭伤。原来你这些日子没出现是因为受了伤吗？林子娇看了一下愈合了一半的伤口，伸手注入灵力。要不我给你起个名字吧，虎乃百兽之王，我又是在雪中遇到你的，就叫你雪王吧，怎么样？行了，你的伤口没几天就会好了，不用担心，若是无事便离开吧，你在这里啊，那些野鸡野兔啊也都不敢过来了。雪王眯眼看了看林子娇，仿佛听懂了他说的话，但是他却没有马上离开，竟是迈着步子往顾四郎和金豆的方向走去。金豆看着慢悠悠走过来的老虎都快吓哭了，果然雪王走过来绕着两人转了一圈，张了张嘴打了个哈欠吓唬金豆，然后冲着林子娇叫了两声就进了林子。雪王逗你玩呢，别害怕。没想到一个畜生这么多心眼子，我这会儿知道他是故意吓唬我了。哼，子娇姐给他智商，他居然还吓唬我。他也是个小孩子，咱金豆就不跟他计较了啊，来，我们做套弄猎物。没一会儿野鸡野兔又都相继扑来，金豆不亦乐乎地将野物绑好塞进背篓里，没等两个背篓装满，雪王又出现了。这次雪王嘴里叼了一只獾。雪王真棒，不过啊，下次雪王不必如此了，我自己能捕猎物。话还没说完，雪王就抗议地嚎叫了两声表示不满。哎，随你吧，你高兴就好。雪王你这么厉害，下次就别吓唬我了，吓坏了我子娇姐姐可是会心疼的。雪王眯眯眼甩了两下大脑袋，
很是不以为然的样子。不管怎么说呀，你送来的欢对我们都有大用，雪王多谢你了。雪王听到顾四郎的话这才高兴起来，兴奋地嚎叫两声，一步三回头地往林子里走。而这时顾大郎和顾二郎两人拿着扁担疾步跑来，再一看林子娇面前的两只獾，刚才老虎这大哥二哥没事的，娇娘她救过这只老虎，所以老虎是来报恩的，不然啊也不会咬死叶无送过来。大哥二哥拾的柴多吗？若是不多，一个人扛柴火，一个人帮忙拿獾，成不？我来帮忙拿獾，大哥你力气大，你回去背柴火去吧。两人刚进村，最后一丝余光也暗了下去，夜晚正式降临。快要走到家门口的时候，林子娇就隐约看到家里的两个孩子在门口玩。哥，你最喜欢谁啊？顾亮奶声奶气地问道。顾明不假思索地回答，当然是小婶婶，小婶婶最厉害，又能猎野猪，又能弄野物，我长大了也要像小婶婶一样上山弄野物。我也喜欢小婶婶，嘿嘿。小婶婶就那么好啊？你连你亲娘都不要了？林子娇一听顿住了脚步，这声音不是别人，正是顾家二嫂顾张氏。小孩子的话也这般当真，真的是。顾明见弟弟被训斥，颇为不服气的梗道，小婶婶就是好，小婶婶能弄野物，能让四叔好起来，包饺子还好吃。嗯，哥哥说的对，再好那也不是你们的娘，得意什么啊？小屁崽子，连自己的亲娘是谁都忘了。你们可别忘了，她虽然还没有孩子，可是已经捡到了金豆，有了金豆这个拖油瓶，再疼也会多么疼你们啊，更别说以后还要自己生孩子了。顾四郎听到这里却再也忍不下去，急步走上前来。二嫂，你都跟孩子说些什么话？不管娇娘有没有捡金豆，以后生不生孩子，她都是明儿和亮儿的婶子，都是一样的疼这两个孩子。二嫂，你何必说些有的没的？咋的了四郎，你这是有媳妇儿腰杆子硬了，居然这么跟二嫂说话，我哪句话说错了？难不成你们以后不要孩子？娇娘还是个黄花大闺女，二嫂说这话她听着都臊得慌，更何况娇娘听到心里。二嫂你，二嫂要是觉得我没本事，或者我弄到的野物不好吃，以后你可以不吃。至于明儿和亮儿，他们喜欢自然是要多吃点，明儿亮儿你们说是不是？是，肉肉好吃。金豆认了我做姐姐，娘也同意她留在顾家，她就是顾家的一份子，吃穿花用都从四房出。二嫂以后莫要再说拖油瓶之类的话，不然被我听到了，以后我猎回来的野物，二嫂是真的一口也别想吃到嘴里。被这么一威胁，顾张氏脸色很是难看，心里顿时如吞了苍蝇一般难受，然而却没处说理去。此时在院子里听了半天的顾婆子摇头笑笑，小儿媳不是个软柿子，老二家的居然还想拿捏她，真的是异想天开了。晚间吃过饭，顾张氏实在忍不住心里的憋屈，开始跟顾二郎吐槽今日四房回来在门口说的话。二郎你瞅瞅，四郎这跟从前不太一样啊，以前多尊敬哥哥嫂嫂啊，现在有了媳妇翅膀硬了。四郎和娇娘新婚燕尔感情好也是正常，你也是孩子说几句玩笑话你还当真了？两个小崽子都觉得老四的媳妇厉害，以后眼里还有我这个娘没有啊？这若是长大了跟四房的亲近不跟我亲近咋弄？这儿子岂不是白养了？你咋会这么想？这怎么可能的事儿啊，哪个孩子不忘着自己的娘亲？他们喜欢弟妹只是因为最近野物的事儿，你不知道村里的小孩都围着明亮问长问短，他们高兴着呢，孩子话你计较个什么劲儿啊？说了半天你也觉得老四家的很厉害，光猎野物有啥用啊？家里的活还不是我们干，我们干的活就白干了，对家里就没有用了吗？这不是明摆着的吗，四弟妹是厉害啊，全家最近吃的肉不都是人家弄来的？咋的，你今日回娘家拿的欢肉那不是肉啊？你爹娘没咧着嘴高兴得不得了啊？张氏，我咋觉得你最近有些拎不清了呢？这得了便宜还想卖乖，悄默声的赶紧睡觉去，亮已经醒了别吵到他。顾张氏被呛了一顿，心里更加委屈，
但是想起林子娇的危险和自家男人的态度，也不敢再继续掰扯下去。哼，等着吧，现在风光得意，总会有遇上事儿的那一天。人无千日好，花无百日红，我就不信了，这林子娇在顾家就会一直这么风光。若是四郎再有个病痛什么的，婆婆能不埋怨到她身上？我不过就是随口唠叨了两句，就那么听不得，真是娇气。村落里升起袅袅炊烟，此起彼伏的鞭炮声响了起来，村里处处都有爆竹声声，以及爆竹燃烧过后的那种味道。大红色的碎纸屑飘在雪地上，浓郁的红正是年味儿。今儿个我这心里是真高兴，往年这个时候四郎不是卧病在床，就是咳得吃不下饭。今年好，有娇娘在呀，四郎竟然一个腊月都没生病。娘，往后呀会越来越好的，您就别难受了。娘，大过年的应该高兴。对，娘，四郎说的对，以后咱家好日子还在后头呢。四郎不是要去镇上读书吗？说不定以后四郎还能考中秀才举人，让娘您享清福呢。哎，对对，瞧我这大过年的就该高兴才对，咱们家如今的日子都是我从前不敢想的，这一切都多亏了娇娘啊。是，娇娘可是咱家大功臣呢。顾婆子没接茬，心里也是有些无奈，昨个还在唠叨娇娘这那的，今儿又上赶着没话找话，这个二儿媳从来就是这么不着调。好在小孙子亮儿不像他，不然自己可真是没地儿哭去。给完几个孩子压岁钱之后，顾婆子又拿出一个红封递给林子娇。娇娘啊，今年头一年嫁到顾家来，这红封呢也有你一个，其他人没有意见吧？娘，这不太好吧，我又不是小孩子了。娇娘莫要客气，娘这是疼你呢。我们嫁过来的第一年也都有压岁钱，你收着就好。那我就却之不恭了，谢谢娘。哎，你这孩子，自家人客气什么。娇娘，今个儿你开心吗？开心啊，收红包还能不开心吗？娇娘，你知道娘为什么要留下金豆吗？当然是怕金豆一个人孤单想家喽。这大过年的，外面鞭炮声响来响去，金豆自己待着想家也是难免的，也不知道他的身世是怎么样的，但金豆这个名字定然是小家伙自己临时起的。我也有这种感觉，金豆的规矩很好，甚至有些习惯也不像是穷人家的孩子。嗯，床边不冷吗？你怎么还不上来？快睡吧，一会儿天不亮就得起来。娘留下金豆并不只是为了金豆害怕。林子娇皱眉看着便宜相公的眼睛，难不成婆婆留下金豆是想让两人圆房？这她可是一点思想准备都没有。娇娘，我觉得等我能给你更稳定的日子之后，我们再圆房吧，好吗？虽然如今身子已经大好，顾四郎对自己的未来也没有完全的把握，再就是他刚才已经看出来了娇娘的犹豫，他不想让妻子有半点的不甘愿。四郎，等冬天过完，春暖花开的时候，你的身体一定会彻底好起来，相信我。我当然相信你。四郎，年后你打算去镇上读书，然后我在书院附近开个铺子可好？这样你每日里就不必住在书院了，这样我也能更好的照顾你。当然好，等我考进书院，你就在镇上开铺子，我们就这么说定了。初三便是顾家老三回娘家的日子，一大早顾婆子就盼着女儿回来。田儿有了身孕，所以我们年前才没有回来，其实她还不稳，本想着等着月份大了再回来看看，但是三娘她不愿。娘，大哥，四郎。你这孩子既然有了身子，就不能好好的养胎吗？为什么非得回来折腾这一趟？这说话的功夫，林子娇领着几个孩子还有顾方氏顾张氏也都出来了。等着顾方氏和顾张氏打完招呼，林子娇才上前说道：三姐，你就是娇娘吧？娘让人捎信儿我都知道了，多亏了你娇娘，如今四郎才能大好。你呀，一看就是个有福气的。
三姐谬赞了，外面风大，三姐快家里说话。林子娇笑着和两位嫂子一起把人迎进了门，说了一会儿话，顾方氏和顾张氏便去灶屋先忙活着准备中午的这一顿席面。宁也报了，来了一趟，不如咱们在镇上转转吧，今儿个还赶大集，看看有什么要买的。娘，不如我们分开逛逛，我和娇娘想在书院附近看看铺子，您和大哥带着金豆去赶集可好？不，我要跟着子娇姐和姐夫。赶集不着急，正月里也没那么多要买的东西，再说四郎你身子不好，娘岁数也大了，不如我赶着牛车陪着你们慢慢看，回头快晌午了再来赶集，还能捡个便宜不是？也好，娇娘想开铺子，娘帮你长长眼，还有这压价的事情，地面门道也多着呢。娘，我今儿个只打算先看看，还不一定能不能遇到合适的，压价什么的至少得谈妥了吧。你这孩子既然想开铺子，那就早做打算，放心吧，娘支持你。在镇上开间铺子挺好的，至少四郎读书方便了许多，我还担心书院里的饭菜不合胃口，这么一算，这开家铺子可是方便多了。那事情可得提前说好了，铺子里怎么经营，做什么东西怎么做，卖什么东西，卖多少银钱，这些可都是我说了算。不过娘要帮忙，工钱还是照给的。你这孩子说什么傻话，自己亲娘要啥工钱？那也是该给就得给，铺子必须规矩分明才能管理好。就算是金豆来铺子里帮忙，那也是要算工钱的，不管谁来都是要拿工钱，但也不能对铺子里的规矩指手画脚。听到这儿，顾大郎算是明白过来了，这四弟妹生怕有人跟着他抢管理铺子呢。也是，老二家的若是知道要开铺子不来掺和一脚，那是不可能的事儿。成，铺子是你开，规矩也是你定，娇娘你放心吧，娘这把老骨头啊，只帮你干活，其他的事情一概不管，更不会让家里人添乱，这样总成了吧？娘可别拿我的不是，娘家也是如此，这铺子要开就是我自己说了算，都按规矩办事。无规矩不成方圆，江娘我支持你。我以为是谁租下了这间铺子，原来竟是你们呀，文书可是都弄好了？都弄好了，等铺子开张，薛大夫可一定要赏光。对了，咱们铺子开业营业之前，我先煮两天卤味给邻里和附近的百姓试吃一下，到时候薛大夫帮我尝尝卤味。小娘子竟然是要做卤味，那可是下酒的好东西，赏光是一定要赏光的，老夫没有别的爱好，就是贪恋那杯中之物。说着薛大夫看了一眼脸色红润的顾死了，四郎你过来，我再给你把把脉。薛大夫帮你把脉是想看看你身体恢复的怎么样了，四郎你就过去吧，我和金豆在这等你，正好歇口气。顾四郎一言跟着薛大夫走了。是，这也太奇怪了一些吧。四郎你究竟吃了什么方子？没什么方子，就是娇娘会给我做些不寻常的吃食，说是食疗养身。食疗倒也是个法子，只是这成效这也太快了一些。四郎你都吃过什么食疗？顾四郎愣了愣，大致说了几样。还有其他的吗？再就是每日晨起，娇娘都会陪着我去村后锻炼身子，活动活动筋骨，总之不是八段锦也不是太极拳，我叫不上来名字。薛大夫您就说说我的身体到底怎么样了。瞧着竟是大好了，这太不可思议了。那是，我娘子多么厉害，不好才不正常呢。回到家，顾家众人听说林子娇已经租下了铺子都很欢喜，顾婆子深感小儿媳的运气好，第二日便带着顾方氏和顾张氏两个一起去镇上帮他收拾铺子。这铺子看起来不大，但是要忙活的事情也不少呢。娇娘啊，你打算让谁来帮忙啊？你倒是爱操心，这事儿啊我都不插手，全凭娇娘自己说了算。
老二家的，你趁早打消了那些不该有的心思。我这不是问问吗？娘，这都是一家人，你可不能老偏向四弟妹，不管二，不管大房和二房不是？这会儿还没到农忙的时候，我和大嫂也可以来帮帮忙啊。嘿嘿，要是没有工钱，那卤味管够吃也行。二弟妹，我可没空来帮忙，家里孩子得看着，除了正月，西边的菜地也得翻一下。娘啊，今年娇娘要开铺子，咱们这菜是不是得多种一些？得多种，到时候我回去和你一起种。娇娘啊，你这铺子里只卖卤肉吗？菜什么的多种些也好，但是也不用种太多。娘，大嫂，我打算……说着他便把自己的打算说了下。顾婆子和顾方氏听了连声称赞，林子娇的主意绝妙，想来生意定会很好。没人搭理被冷落的顾张氏，心里别提多么别扭了。等几人说完，不咸不淡地说道，娇娘啊，二嫂刚才说的话你觉得怎么样啊？这铺子还没开呢，就开始拿架子不理人了呀。老二家的，你要是不愿在这儿待，就赶紧回村里去，别在这儿说些有的没的给人添堵。二嫂，我可没说不让你来，我也没说要让你来，不是？这件事啊，我现在也说了不算，谁也不知道铺子开了之后生意会是什么样子。若是忙不过来，那自然得是要自家人来帮忙，但若是生意没那么好，就用不上那么多人了。这一开始我只打算让娘和金豆来帮我就成，其他的端看生意如何再说。林子娇把话说得明白，顾张氏想了想竟也无法反驳。可不是吗？若是生意不好，岂能用得了那么多人来帮忙？不过林子娇已经把话说出来了，若是忙不过来，定然会叫自家人，这就代表需要用人的时候很可能会让他来。这个时候顾张氏完全忘记了林子娇所说的自家人其实也包括了娘家人。比起顾张氏，林子娇当然更想用林子巧和林兰氏。一日一早，林子娇和顾四郎还有心斗又上山弄野物去了。如同往常一样，在山上收获了四只野鸡和两只野兔之后，一家三口就下山了。金豆有些不解，林子娇明明可以弄更多的野物，为什么却每次弄几只就停手？林子娇回答，有句话叫适可而止，明白吗？金豆，你想，如果我们一天几十只几十只的捕猎，那这山上的野物很快就要打绝了，以后咋办？或者说别的猎物猎啥？我们需要这么多就弄这么多好了，不能太贪心。再说了，以后若是卤味铺子生意稳定下来，我就想去村里收购鸡呀，或者开春之后在山上养鸡呀，就不需要弄猎物了。在山上养，那得养多少？养多少算多少啊，首先得把山地买下来，然后养些鸡鸭之类的。这些不光光是可以供给铺子里用，也可以卖给镇上的酒楼和大户人家，统一买卖，甚至可以送货上门，总比他们派人去乡下一家家的收要省时省力吧。还有就是，这卤味铺子也未必只开一家啊，若是生意好了，在镇南再开一家，去县城再开几家，甚至以后，总之可以拓展的方面多了，是不是？不光金豆，就连顾四郎都听呆了，原来做生意还可以这样做，这些他们完全就没有想过。他们想的就只是这一个铺子将来生意会如何如何，但是娇娘想的却是开好几家铺子，想的是更多的生意。子娇姐，你好厉害！娇娘，你果然聪慧，这铺子将来啊，定然能如你所愿，开好多家。嗯，除了做的吃食一定要干净卫生，对待客人的态度也很重要，一定要笑脸相迎，服务到位。哎呀，总之这里面的东西多着呢，我也没经验，都是自己瞎想的。顾四郎和金豆再次震惊，瞎想都这么厉害。三人拿着野物去了镇上铺子里，林毅正在后院干活，听到动静开了门，见三人这么早就弄来了野物，顿时有种恍惚的感觉。娇娘，四郎，你们这是一大早又上山了？嗯，岳父，娇娘金哥呀，准备做点卤味试试味道。说着顾四郎就要动手帮忙，却被林毅给拦住了。四郎，我看你不是把书搬了一些在后院，过几天就要考核，
你还是看书去吧，这些事情我来帮忙，怎么能让你动手呢？林毅是个普通的村汉，在他心里读书人的地位是非常高的，女婿没几日就要考萧山书院，更是不能让他动手干活。可是这么多事，萧娘一人怎么忙得过来啊？那你是能杀鸡还是能宰兔，能剥皮还是能拔毛？好啦，我自己慢慢弄吧，反正不着急。爹说的对，四郎你先去看书，再说不是还有爹和金豆帮我吗？顾四郎无奈，只得先去了后院看书去了。进了屋子，顾四郎还是有些心不在焉，他担心这么多野物收拾完再炉煮，把林子娇给累坏了。这时候门外突然传来娘和大嫂二嫂的声音，顾四郎顿时放下了心事，安心看书。小娘啊，你还真免费让人家试吃啊，这一大锅的鸡都让人免费的吃掉。对啊，二嫂，昨日我不是说过了吗，先让人家尝尝味道，人家才愿意买啊，不然人家怎么知道你做的东西做得好吃？可是哪有人家这么干的呀，这一大锅的鸡能卖多少钱呢？就算不卖钱，那自己家吃也得好几顿呢。俗话说得好，有舍才有得，正因为没有人这么做，所以咱们顾忌卤味才能打出名头，以后生意才能更好啊，是不是？可是老二家的，你是不是闲得难受啊？这铺子是萧娘的，早就说好了，一切都是萧娘说了算，我还什么都没说的，轮得到你在这指手画脚的吗？我这，哎呀，娘，我这不是心疼东西吗？二嫂是担心没啥给自家吃了吗？放心，我留了三根鸡腿，那一锅可还有两只兔子呢。不过二嫂也要适可而止，再啰嗦下去，我可真的就没那么好脾气了。林子娇并没动怒，说话声音也不算大声，但那冷厉和认真的眼神还是让顾张氏瞬间闭了嘴。免费品尝不要钱，新出锅的卤味正新鲜，免费品尝不要钱，好不好吃给点意见。有人一听连忙围了过来。真的是免费吃不要钱？对，不要钱，每人只能试吃一小块，小本生意本钱有限，让街里街坊的大家都尝尝味道。大家排队，人人有份儿，不能挤不能抢，不然不让吃了啊。就这样，在第一位大叔的带领下，众人排着队开始试吃。几人尝过之后都对卤味赞不绝口。这样，给我来两个鸡腿，我捎回去给孙子尝尝。大叔，今天只做了试吃的，这锅里只有三个鸡腿，是准备留着自家吃的。自家的明天吃也成，就卖给我吧，实在是刚才尝了一块没过瘾呢。林子娇一听也是这个理儿。鸡腿是7文钱一只，一共三只，大叔给我20文好了。好好，多谢小娘子啊，麻烦给我包起来吧。林子娇刚点头应下，一旁的顾张氏就有些急躁地说。哎呀，大叔啊，这三只鸡腿您都要了呀，能吃下？顾婆子听了恶狠狠地瞪了顾张氏一眼，将他推进了屋。你不会说话就别在这儿碍眼，耽误娇娘做生意。不好意思啊，大叔，我这二嫂不太会说话。啊，这样，我再给您送一只卤蛋吧。卤蛋？对，跟卤味一起卤的鸡蛋。这个便宜，1文钱一个。大叔先尝尝，吃着好，以后再来。林子娇手脚麻利，二话不说的又从大铁锅里捞出一个卤蛋，和之前的三个鸡腿一起包进了牛皮纸。好好，多谢小娘子。大叔早就将数好的铜钱放在一旁的篮子里，心满意足地走了。卤蛋还有吗？有，我弟妹煮了20个卤蛋，准备留着明日早饭吃呢。那也卖几个吧，鸡腿没了，卤蛋卖给我咋样？我不多要，6个卤蛋就成，实在不行4个5个也行。是啊是啊，我也想买卤蛋尝尝，小娘子你就卖了吧，左右你明儿个再多煮几个自家吃就是了。也成，那我明日多煮一些，这样谁要到这边排队，要几个比划个手势，我算算人数。几人付了钱，拿着卤蛋走了，围观的人群还迟迟不肯离开。明日店家多准备一些，我们再来买。好
好嘞，对不住了，明个各位过来每人都送一个卤蛋，正月十八那日正式开张，前来买卤味的也都送卤蛋，街坊们帮着跟熟人吆喝一声，多谢多谢。中午的时候，一家人和林毅一起吃饭，顾四郎陪着林毅喝了一盅，直接就在铺子后院休息，林子娇则是和金豆一起随着顾婆子和顾方氏顾张氏回了顾家村。只是没想到一行人还没出镇子，就在官道上碰到了一个意想不到的人，刘媒婆。顾家嫂子啊，求你救命，救我侄儿一命啊，求求你了。什么事儿？你在这里大呼小叫的，我又不是大夫，我咋能救命呢？是不是你家里人得了疾病？快赶紧送到镇上薛大夫那里去。哎呦，去了，刚刚就去过镇上了。薛大夫说听天由命。顾嫂子，我想着娇娘她是不是懂点医术啊，说不定能。你真是异想天开，娇娘那是嫁给四郎，四郎身子才好了起来，你咋能，你真是欺人太甚。哎呦哎呦，不是不是，我没那个意思，我的意思是只要娇娘能给看看，或者。刘媒婆很想说让她侄儿去顾家住几天，不也一样能沾到林子娇的福气吗？说不定身子就和顾四郎一样就好了起来。但是看着顾婆子黑如锅底的脸色，这话刘媒婆就没敢说。哎呀，大妹子，求求你了，我们也是没了法子，这才出此下策，这可是一条人命啊，你就醒醒好吧。什么病？也是身子骨弱，薛大夫说是中气不足，久咳不止造成的。可是肺痨？不是的，薛大夫说了还没成痨病呢，只是小儿身子骨弱才一直不好呢。牛车上的人不知何时醒了过来，咳嗽不止，让人听了都难受。我可以试试，但是不保证能治好，不管治好治不好，若是有个万一，你们不能赖在我的头上，更不能找顾家的麻烦，这样你们也愿意吗？当然当然，姑娘答应救治就是大慈悲，我们不是那不知好歹的人。娘，先让人跟着去顾家看看。刘媒婆和哥嫂感激涕零地跟在顾家的牛车后面，径直去了顾家村。先歇息片刻，一会儿我去做一道食疗汤羹，喝了之后再回去，以后每隔三日就去福寿堂扎针一次，去了之后再去顾记卤味找我。哦对了，扎针一次要一两银子。明显看着儿子已经舒服了很多，咳嗽的也不如之前那么厉害的老两口，此时就差喜极而泣了，连声道，好好，一共得扎几次针呢？食疗多少银子啊？怎么，你们听过食疗？薛大夫说你家四郎就是吃食疗治好的，小娘子真是多谢呀。说着刘顺爹连忙要跪下，被林子娇和顾婆子给伸手拦住了。亲眼看到小儿媳扎针，顾婆子现在心里是彻底有了数，自家这是娶了个宝啊，小儿媳竟然得了高人真传，深藏不露。扎针怎么也得五六回吧，这个得看他身体恢复的如何，我也不好说。至于食疗，林子娇有些纠结了，完全没想出来该收个什么价。哪知刘顺爹娘被薛大夫科普了食疗的好处，见到林子娇犹豫，连忙恳求道，娇娘啊，就一样的价格，也是一两银子可好。老两口攒了些家底儿，如今眼看着小儿子有希望治好，两人哪有不舍得的道理。林子娇愣住迟疑了一下，才点点头客气道，大叔大婶稍坐片刻，我去去就来。林子娇走后，顾婆子长出一口气，心里暗暗打定主意，等着再去铺子时，一定好好问清楚四郎和亲家公关于小儿媳的事情，下次他也不至于心里有些没底。去灶屋看了看，林子娇也没想弄什么太过费事的东西，左右是将灵力加进去，食疗只不过是个唬人的幌子罢了。三刻钟的功夫做了一道冰糖炖梨，林子娇将砂锅端下来放在托盘中，准备送到西厢房去。顾张氏早就闻到了清甜的味道，舔着脸说道，娇娘啊，
这明儿亮儿两个孩子各分半碗呗，闻着怪香的呢。二嫂，这一份食疗价值一两银子，你确定要分给明儿和亮儿？顾张氏倏然瞪圆了眼睛，顾方氏也很是意外，只不过是两个梨，一把冰糖，几颗红枣，甚至既没放银耳也没放川贝，就值一两银子。哎呀，娇娘啊，二嫂跟你开玩笑呢，说笑的，不当真啊。人走了之后，顾张氏夸张地抓住顾方氏的胳膊。大嫂，我刚才没有听错吧？娇娘说那一份炖梨价值一两银子呢。你没听错，我也听见了，是一两银子。娇娘好有本事，随随便便炖梨竟然能卖一两，不过想来也不是没有原因的。刚才我听着西厢房那边像是在扎针，娇娘会针灸。我就说嘛，四郎咋能好得那么快，弄了半天四弟妹是会医的。顾婆子把人送走回屋，将二两银子递给林子娇。林子娇也没有推辞，大大方方地收了下来。见林子娇连推辞都没推辞，直接收下银子，顾张氏眼睛都直了。二两？那炖梨不是一两吗？顾婆子像看白痴一样地看着二儿媳。扎针不要钱？你没听到那刘顺走的时候都不咳嗽了吗？娇娘啊，你说这学医几岁开始最好啊？若是学会了扎针，以后亮儿也算是有了个手艺，是不是？你是亲婶婶呢，那可不能不教啊。这话一出，顾婆子脸色瞬间就变了，恨铁不成钢地看着二儿媳，不知道该说啥好。同时她也想听听林子娇怎么解释这件事儿。二嫂，我是不会教亮儿的，教了她也未必能学会，再说现在亮儿还小，要学也得好多年之后，而且我打算认真做卤味铺子，没想当大夫。今日的情况实在是情非得已，一条人命我不能不救，也希望大嫂二嫂莫要出去乱说。毕竟我这半吊子医术，若是扎坏了人，将来可不仅仅是赔银子了事儿。所以咱们还是老老实实开铺子挣钱吧。娘，我还打算开春以后把后面的荒山买下来，挖个水塘养鸡养鸭，若是生意好，可以再开几家铺子卖卤味，甚至是开家酒楼也成。这样若是四郎以后能更进一步，家里也算是有所支撑。好，娇娘是个有成算的，有什么打算娘都会全力帮你，有你在，咱们这个家的日子也一定会越来越好的。听到林子娇的话，顾张氏本来有些不忿，但是后面林子娇的话又成功地把他心里的念头给浇灭了。想到致死人要吃人命官司，顾张氏忍不住打了个寒战，再也不敢提起这个话题。很快就到了正月十七这日，林子娇刚把卤味弄进屋，刘顺娘就来到了卤味铺子。林子娇跟着去了福寿堂，一进门薛大夫就道：乔娘啊，刘家这孩子是你扎针给治好的，还望薛大夫保密，娇娘目前还没有行医的打算。薛大夫一愣，没料到林子娇会这么说话。可惜了，那若是老夫这里有人需要扎针，可不可以请你出手？你放心，你从后院过来，老夫保证不让旁人知道扎针的是你。说着薛大夫又看向一旁的刘顺爹娘和刘媒婆，想来你们也是会替娇娘保守秘密的吧。哎，那是自然，那是自然。林子娇笑笑，并不去在意刘家的态度。她不想行医，只是怕惹来麻烦上身。毕竟用灵力治病救人，若是被人识破，或者是惹出什么别的祸端，后果是不堪设想的。但是也没想着就严防死守，当成什么绝世秘密。薛大夫，你这里可有金针？有，丫头随我来。薛大夫取出珍藏的金针，让林子娇在内室扎针。见林子娇没有催他出去的意思，便厚着脸皮留下看了一遍。亲眼看到林子娇扎针的技术不在他之下，薛大夫彻底放心。我扎的是大椎、风门、风池、肺俞、列缺等，让其疏散风寒，宣肺止咳。依薛大夫之见，可有什么不妥？泻寒血，止肺咳，极好。娇娘这一手针法比老夫只上不下。听到薛大夫的话，刘顺爹娘更加信服林子娇。针灸完之后，刘顺又在福寿堂喝了一点温水，
歇息片刻之后便离开了。金豆，带着明儿亮儿去后院吧，今儿个赶集，外面人太多。金豆听了点点头，刚要带着两个孩子进屋，就见林子娇身后站着个人。子娇妹妹，你这是从哪里弄来一个孩子？哟，还跟小大人一样，能帮忙带两个侄子了？林子娇回头淡漠地看了林子柔两眼，连话都没说，一副懒得搭理的神情。林子娇，你听不到我在跟你说话吗？你的教养都去哪里了？就这么对自己的堂姐？你是不是有啥大病？全镇上的人都知道，你林子柔嫌四郎病重不嫁，想尽法子又哄又骗让我替嫁，如今又来跟我装姊妹情深。林子柔，你脸皮咋就那么厚呢？我都替你感觉难为情。还是说你把别人都当傻子了，全天下就你自己一个人聪明？子娇，那些事都是二房不对，我已经后悔了。你也知道，当时我也做不了主，一切都得听祖母的。后悔了？是后悔当初没嫁吗？错过了顾家这么好的亲事。堂姐，你咋能如此不知羞耻？是想把林家的脸面都丢尽吗？若是祖母和二伯母知道你这个想法……说着林子娇面色就是一僵。该不会就是祖母和二伯母让你来的吧？他们难道还想……林子娇，你在说些什么有的没的呀？祖母和我娘怎么会有那种心思呢？那你今日过来是干嘛？自取其辱的吗？若是不想招惹是非，还希望林大小姐赶紧离开，我顾家不欢迎你。有些事不是柔娘能决定的，实在是家中长辈担心柔娘，还望不好意思啊，我不是故意要笑你。你的意思是当初悔婚没有你半点关系，都是你娘和祖母安排的？林子柔，你这是把自己宅得很干净啊。事情到了这个局面，林子柔再也不敢有半点心思，怨毒地看了林子娇一眼，捂着脸转身跑了出去。娘，一会儿我去集上买菜，今儿个四郎若是能考上，怎么也得做一桌子菜庆祝一下，加上今儿个开张，也算是双喜临门啊。好，娇娘你去买菜，一会儿娘和你一起动手，今儿个是得好好庆祝一番。娘，子娇，我考上了。考上了？哎呦，太好了，第几名啊？47名，不算靠前。所以呢，四郎分到了什么班啊？分到了丙班，刚入学的基本都分在丙丁两班，只有前三名分到了乙班。已经很厉害了，你病了这么多年，这才好了两个多月，能考进去，娘就已经很知足。小时候啊，村学的夫子夸你是个读书的料子，若不是这身子骨不好。考上了？四弟考上了？顾大郎和顾二郎说着从外面走了进来，两人看着全家人的神色，心里就已经有了几分猜测。嗯，大哥二哥考上了，47名。四郎真是厉害。太棒了，以后咱们家要出读书人了。顾二郎说着转头就看到一桌子的菜，顿时瞪圆了眼睛看向林子娇。娇娘，这都是你的手艺。娘，四郎快坐，大家尝尝我做的菜。吃完饭，一家人都在后院歇息，顾方氏和林子娇在前面看着铺子，两人有一搭没一搭地说着话。娇娘啊，这中午头也没什么人，我自己能应付过来，你去后院歇一会儿吧。今儿个四郎考上书院，正是欢喜的时候，你不多陪陪他？四郎今儿个高兴，已经喝醉了，这会儿已经睡熟了，我若是回去再吵醒他。顾方氏一愣，没有再多说什么，小两口的房里事儿不是他该开口管的。四郎，你醒了？脑袋难受吗？要不要给你弄点醒酒汤喝？我刚喝了茶，头也不疼，你陪我出去走走吧。娇娘，四郎自己有数，你就陪他出去走走吧，我来看铺子。好吧，我就陪你走走，去河边怎么样？顾四郎牵着林子娇的手，两人继续沿着河边溜达，就见河上一个人影扑通跳了下去。不好，有人跳河自杀。
四郎你回避一下，我待会儿将人救醒再问一下他的来历，不好多过耽搁。顾四郎明白过来，连忙起身出去等在院中。林子娇用灵力逼近女子的几处穴位，下一刻红衣女子就咳嗽着清醒了过来。公子何须如此费力救我？想死容易，难的是活下去。我不知你为何要死，但想来应是万念俱灰。既然死都不怕，还怕活吗？不管受了多大的委屈，多大的难，总是要还回去几分的，不然就这么白白死了。还是说你就是活够了，也没仇人也没牵挂？不，我有仇人，恨不得食之而后快。既然如此恨，那就更应该活着，不然岂不是令亲者痛，仇者快？玉娘多谢恩人点拨。谢倒不必，只是我很好奇你准备怎么复仇。对方应该不是普通人吧？普通人也不会害你至此，是否？恩人聪慧，我……说着玉娘就将自己的故事说了一遍，甚至就连其中的一些细节都没有避讳林子娇，全部都一一告知。如此说来，想要复仇，首先得筹谋一番。我觉得用其人之道还其身才是最稳妥的，是不是？院中顾四郎听得隐隐约约断断续续的话语，心中对林子娇的爱慕之情又多了几分。原来他的娇娘不仅会做生意，还有一颗侠义之心。好了，这两日你先在此养养身子，我每日会过来看你，吃食也都会送过来，早日养好身子，你才能早些复仇。还有，你这两日先别露面，我看看那人是否会在镇上留下眼线之类的。玉娘，命才是最重要的。离开这处废弃的小院，林子娇有些颓然。娇娘，你怎么了？就是那个玉娘可能看出我是女扮男装了。不打紧的，就算知道也无妨，总之啊，都是娇娘救了他的命。四郎，你刚才回去拿衣服的时候，大嫂二嫂没有看见吧？大嫂看见了，我说你遇到一个跟家人走丢的外乡人，所以……顾四郎将自己搪塞顾方氏的话原样跟林子娇说了一遍，两人达成统一口径，这才一起进了卤味铺子。娘，这会儿地里活忙不忙？若是不忙的话，我想让大哥或者二哥帮忙收购鸡鸭，娘觉得怎么样？可以倒是可以，不过这段时间春耕的话，恐怕就不能再去忙这个了。嗯，所以先收购几天就好，到时候不行就在后院旁的杂屋先圈出来一块地方养着。这倒是个法子，今儿个回去我就跟老大老二商量。娇娘啊，你大嫂二嫂也帮不了几天，过些日子春耕，恐怕就连我……总归地里是要种庄稼的，你一个人忙得过来吗？要不让亲家过来帮帮你。嗯，林子娇早有这个想法，现在由婆婆提出来，哪里还会拒绝，便应了下来。晚间顾婆子和大嫂二嫂全都回了顾家村，林子娇将自己的想法说了，又让顾四郎在木牌上写下常年收购鸡鸭的字样，挂在了卤味铺子门口和后院。吃过晚饭，林子娇就沿着清水河又去了那处废弃的小院，站在卤味铺子门口，直到看不见林子娇的身影了，顾四郎才要转身回屋。四郎，吃过饭了？薛大夫，可吃过了？哎，以后莫要那么生分，叫我薛伯就好了。四郎啊，听闻你考萧山书院可是考了47名，恭喜啊。多谢，薛伯。你这孩子，客气什么呀？来，无事的话，陪老夫下一局棋如何？顾四郎有些为难，他还想边看书边替娇娘看铺子呢。哎呀，总看书仔细眼睛，就下两局，也算是歇息片刻如何？这看书时间久了，可真是容易熬坏了眼睛。年纪轻轻的，若是眼睛就坏了，想想吧，你还配得上娇娘的丫头吗？好，我陪薛伯下棋。顾四郎心里虽然知道薛大夫说的有些夸张，但是他也不敢有丝毫的怠慢，
他可不想自己跟林子娇有半点的不般配。薛大夫笑笑，转身回福寿堂拿回围棋，端到卤味铺子里摆了起来。这两日邻居已经有些怀疑这里住了人，江娘，你不该过来的。无妨，说说你的打算吧。我想了想，有些事儿去县里做未必就比镇上起步要好。再说这离你近，你那天跟我说过的那些生意经我觉得很有用，甚至就连京城的一些酒楼都没有这些心思。江娘，镇上的茶坊做不下去了，你知道吗？你看，我刚想通就看到有茶坊要出令，你说这是不是老天爷要帮我啊？注定的。所以呢，你真的不去县里了，要在镇上开酒楼？嗯，是的，我这几日仔细的在镇上各处都看过了。这小镇虽然不大，但也是一处交通要道，可以说是两个县城的必经之路。还有镇西南处有码头，将来很多县里走货的行商也都会从这里下水，几年之后这里只会越来越繁华。最重要的是，如今镇上还没有一家像样的酒楼呢，而去县里的话还要跟那些已经站稳了脚跟的酒楼竞争，生意未必会有多好，你说是不是？既然你已经打定了主意，那我跟你说实话，我们若是合伙的话，我手里的本钱没有你多。如此算下来，你是要吃亏的，因为我一旦参与管理酒楼，至少要占六成，我需要绝对的话语权。不，恩人七成，我三成。我不是没有见过世面的无知村妇，江娘，你的那些主意比我的这些本钱更值钱。更何况自己这条命都是恩人救回来的，他如今只当重活一回，再说在他眼里区区几百两银子真算不得什么。林子娇欣慰的笑笑，不再推辞，跟玉娘再次商定了一些细节。玉娘很是满意，笑笑之后说道，这处院子位置不错，我打算买下来常住，明日茶坊那边甚好。林子娇没有多说，玉娘笑笑也没有再说什么，不过心里却是打定主意。次郎，我听人说你考上了镇上的萧山书院，此事是真是假？考上了，47名。四郎真厉害啊，你这两年没去私塾，又大病初愈，竟然就考了这么好的成绩，果然是个读书的料子。岳父谬赞了，我一定会努力读书，让娇娘过上好日子的。不过今日回来另有他事。什么事啊？是这样的，岳父，娇娘的卤味铺子生意还不错，但是过些日子春耕，我娘和嫂子们就得回去忙弟弟的事儿，帮不上忙了，所以来问问岳母和巧娘妹妹能不能去镇上帮一段时间的忙，是算工钱的。爹那里我也给找了个活，镇上的茶坊被人租去干了酒楼，需要找木匠重新翻新一下，爹爹若是觉得自己一个人忙不过来，也可以找其他人一起。娇娘啊，你的意思是我和你爹还有巧儿都要到镇上去？是啊，主要是卤味铺子里没人帮忙不成？正好你娘和你妹妹在家也无事，能去帮你挺好的。反正参加也没地。那此事就这么说定了。明哥一早。明哥一早我再赶着牛车来接林家三叔三婶还有巧娘妹妹，然后再回去接你们。哎呀，不用不用，明个我们坐牛车去镇上就行了，不用麻烦大郎这么远跑一趟。实在是太麻烦了。哎，不麻烦不麻烦，三叔三婶都要带些换洗的衣服，坐牛车反而不方便，就这么说定了。见事已至此，林毅没有再推拒，只是看向顾大郎和顾四郎的目光更加温和。顾大郎早晨赶着牛车来接人的时候，林家村不少人都看见了。三房走后不久，三房的事儿就传开了。哎呀娘哎，老三一家子被顾家接走了，去了镇上。接走就接走，吆喝什么吆喝？顾家愿意连三房一块养着，那是顾家的事儿，跟咱们有什么关系呀？可是娘，三房如今的好日子原本该是我们的。林州是十分不平衡，前几日听说顾四郎考了47名的时候，林州是差点疯了，实在是没想到顾家那个一脚踏进鬼门关的病秧子竟然能考到47名，而他的子周一直都在私塾里读书，竟然只考了个吊车尾，
这让林州是十分不满。胡说八道什么？区区一个顾家而已，有什么大不了的？你且看着，这一两日县里就该来信了，我一定要给柔娘说个好亲。可是顾家，你别心里总是惦记着子州没考上，顾家那个病秧子考上的事儿，子州只是今年时运不济罢了，等到秋再考，总不能还被人挤下来。再说子州年纪还小，就是晚一年去，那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你娘说的对，子州年纪还小，稳妥些也好，秋里再考，过了年，明年春再考都行。不过呀，眼下最让人难受的可不是顾四郎考上书院的事儿。那是啥事儿？你们不知道啊，娇娘在镇上开了个卤味铺子，听说生意好得不得了，所用的鸡和兔子都是从山上打的野物，这根本也没啥成本嘛，不知道得赚多少银子呀。我看呀，那顾四郎未必是考上的，说不定是顾家老婆子花银子买的。还有子州的事儿啊，不过就是差一名就被挤下来了，怎么这么巧啊？没有证据的事儿不要出去乱说，这么做反而还得罪了书院和夫子。你们想子州还没去书院就这么得罪人吗？若顾家真是如此行事，那早晚会露出马脚的。倒是娇娘那丫头啊，真是没想到竟然还是个做生意的料子。我刚才问了，老三去镇上是去做工，也是娇娘帮忙找的活。不行，得想法子让老三拿养老钱，这日子过好了，难不成不用多孝敬点老娘？你是想作得咱家名声更难听？别没数啊，面上不能闹得难看。若是将来顾四郎做了官儿，又当如何？二房两口子和林老太太瞬间卡壳了，鸦雀无声。翌日一早，天刚蒙蒙亮，林子娇就带着金豆回了顾家村。两人回顾家没有惊动旁人，悄悄拿了东西上山。子娇姐，还是准备弄野物吗？咱们再往林子里走走吧。金豆，你怕不怕？有子娇姐在，金豆不怕。一大一小两人就往林子深处走去，没一会儿，一头野猪就哼哧哼哧地冲了出来，紧接着便是一头小鹿惊慌失措地跑了过来。就在林子娇欣喜不已的时候，鹿后面两只凶恶的灰狼冲了过来。林子娇皱眉，她眯眼看向那两只灰狼，竟好像不被它的香味影响一般，并且其中那头壮实的狼看向金豆的眸光是那么贪婪凶恶。两只灰狼来的方向突然又奔来五只灰狼。子娇姐，怎么办？无事，一会儿你躲在我身后，若是灰狼先咬鹿，你就爬树，我护着你到那棵大树下，只要你上了树，我就有办法。好，准备好了吗？冲！林子娇话音刚落，而两只狼同时冲向金豆，其余三只狼一只扑向小鹿，两只扑向林子娇。这千钧一发之际，一声虎啸在树林里响起，很快就由远及近。趁着雪王对峙那三头狼的时候，连忙将小鹿绑好，和野猪绑在一起。金豆，我们快点下山。雪王似乎明白林子娇的用意，冲着那三只灰狼发出两声虎啸，然后护送着林子娇一直到了林子最边缘。回到顾家，顾婆子见林子娇有这个收获，欣喜不已，但是再一看林子娇和金豆的状态，就有些担忧。娇娘啊，怎么了？可是出了什么事儿？没啥事儿，娘你不要担心。娇娘啊，如今二郎帮着你收购鸡鸭，你就不要去山上弄野物了，太过危险，四郎也不在家，你说你和金豆一个小娘子一个小孩子，娘怎么能够放心呢？娘，我在筹钱，等筹够了就不去了，顶多再去个两三趟。不行，我不同意，从今儿个起一趟都不能去了，咱家还没缺钱到缺到那个份上，若是你真出了事儿，我怎么对得起四郎，怎么跟你爹娘交代呀？好吧，我答应娘。娘说的有理，娇娘，如今有卤味铺子，你也实在不必涉险了。顾章是完全顾不上这些有的没的，他
他盯着林子娇拖回来的野猪和小鹿垂涎欲滴。不过这次林子娇却完全没客气，跟顾婆子直言说会把野猪和鹿拉到县里卖掉。顾婆子自然是没有二话，还令顾大郎赶着牛车陪着林子娇和金豆一起去县城。不知恩人到访，有失远迎，有失远迎啊。潘员外客气了，今日上门叨扰，实在是有事情要请员外帮忙。恩人客气，不知恩人遇到了什么事情，只要潘某能够做到，一定会帮恩人解决掉麻烦。让员外见笑了，说起来，子娇是想跟员外借银子，员外放心，我一定会还，欠条上就会标明多久还清，到时如数奉还。潘某可否冒昧问一句，恩人借银子何用啊？据我所知，你在清水街开了一家卤味铺子，生意还不错。此事还请员外帮忙保密。恩人放心便是，潘某不是那等小人之辈，既然应承了恩人，就绝不会食言。今日事从恩人嘴出到我耳止，绝不会有第三人知晓。其实倒也没有那么严重，只是我不希望这事传得人尽皆知罢了。毕竟算了，事情是这样的。说着林子娇就把自己和玉娘合伙开第一楼的事情说了一遍，不过这其中倒是没说是怎么跟玉娘相识的，只说两人机缘巧合之下偶然识得。潘员外失笑，所以你们是银子不够想来找潘某借？便是如此，让员外见笑了。哪里哪里，人都有急用的时候，说吧，恩人想借多少？200两如何？若是员外不方便，100两也使得，我即刻便可写下借条。200两、好，潘某先祝恩人的酒楼生意红火。多谢员外，还要劳烦员外着人拿来纸笔，我还要写下欠条。这倒不必了，潘某相信恩人，恩人小小年纪就有如此魄力，以后这清水镇必然会留下恩人的佳话呀。不不不，一码归一码，欠条是必须要写的，不然这银子子乔就不敢借了。见此潘员外再没有多说，吩咐管家去账房支来200两，亲手交给了林子娇，然后又收下了林子娇写的欠条。卖野猪和鹿换来了150两，又从潘员外这里借了200两，这200-300两的缺口总算是堵上了。娇娘啊，听说你这卤味做得不错，味道很好吧？林子娇一看林老太太这神情，就知道这老钱婆没想好事儿，便愁眉苦脸地说道，一开始那几日还可以，这2-3日做出来的卤味不是发苦就是太咸，不是太咸就是辣过头了，再就是卤蛋也卤不进去滋味，也不知道是怎么了。乔娘啊，其实这肉食不管滋味怎么样，不都是肉食吗？说出来还是挺稀罕人的。祖母今儿个有事要去县城，你包几样卤味给我带着，鸡爪子啥的就别装了，要鸡腿鸭腿，有一整只鸡鸭也行。你这孩子也真是的，好好的鸡鸭为啥非要拆分开来卖，这看着多不起活呀。林子娇无语，任他早有预料，也没想到林老太太竟然能这么直接开口，这脸皮果然是没有最厚只有更厚。林兰氏和林子巧听到动静从后院过来。娘，你怎么来了？怎么，娇娘的铺子你能来得，我这个祖母就来不得。三儿媳一向是个好拿捏的，林老太太半点心虚都没有。我不是这个意思，我就是问问。娇娘赶紧包吧，今儿个祖母有要紧事还等着进城呢。祖母确定要鸡腿和鸭腿？4个鸡腿4个鸭腿？哎，对，就是，赶紧包好让子柔拎着。一共是我算算，一共是56文钱，毕竟是亲戚，祖母给我50文就好了。林老太太目瞪口呆，林州是一脸早知如此的表情，而一旁的林子柔则是指着林子娇义愤填膺地说道，林子娇，你怎么能这么对祖母呢？我怎么了？
祖母要买鸡腿鸭腿，我给便宜了呀。难道子柔姐姐觉得我不该便宜？那好吧，你们也都知道我赚钱不容易，天天一早起来就杀鸡拔毛的，赚的实在是辛苦钱。娇娘，你怎地如此不孝顺啊？你亲祖母要吃个鸡腿，你竟然还要钱，你娘就是这么教你的吗？可是我们不是分家了吗？那我也是你亲祖母，你爹你娘你三房还是要一样的孝敬我。可是分家文书上不是写了一年给一两银子的孝敬吗？这还没到年底呢。我不管，今儿个我就要鸡腿和鸭腿，你若是不给，那我便坐在这门口说你不孝顺，看看谁敢进来买你这个不孝孙女的卤味。好啊，祖母快喊吧，来，要不要我帮你喊？就喊林家老太太来搓磨已经分家的儿媳孙女，逼着三房替进城相看的二房孙女拿卤味做礼。来吧，喊啊，林老太太，你使劲的喊，要不我去给你借个锣来，大声点，不行再让林周氏和林子柔一块喊，我倒要看看你这宝贝来宝贝去的大孙女儿能不能嫁得出去。哦对了，我还忘记说了，三房的孙女是已嫁女，年前就被你们用替嫁的阿扎手段嫁给了顾家，如今还想来占顾家的便宜，你是想欺负我婆婆，还是欺负我相公为人和善？你怎么知道？今儿个他去县城相看，可是连村里人都瞒着，没有一点风声传出来，为什么林子娇竟然知道？你不用你腻腻我我的，卤味你们要买吗？买的话就赶紧付钱，不买赶紧走，别影响我心情。林子娇冷哼一声，腻了林子柔一眼。哼，还问我怎么知道的？瞧你打扮的跟只花蝴蝶似的，不去相亲难道是去卖花？祖母，娇娘，你说话越来越过分了，好歹我也是你的祖母，是长辈，你就不能尊敬一二？祖母说的是，小辈是该孝顺，但是有个词祖母一定听过，那叫母慈子孝，长辈的不慈还指望后辈孝顺？您是不是忘了当初逼嫁的事了？那成，先包起来吧，再便宜些，老二家的给银子，只不过几个鸡腿30-20文的就够了。卤味也就刚下锅，要出锅的话还得文火炖半个时辰，然后再焖一个时辰。林老太太一噎，心里寒凉一片。那昨日的就没剩下点，不能全都卖光了吧？没啊，都卖光了，全清水镇都知道，顾忌卤味只卖当天卤煮的新鲜卤味，不卖隔夜货。还有卖给你们我还要看心情。祖母，走吧，怎么快走吧？再耽搁下去，什么时候才会赶到县城？走。这些人全部都是逼死袁深的凶手，但凡有机会要一点点让他们百倍偿还。娘，老宅在县城还有亲戚吗？林子柔怎么要去县城相看？你祖母有个妹妹在县城的大户人家当养娘，听说在县城里吃得很开，很得主家青睐呢。只是养娘啊？不过听你祖母说，这个姨婆婆也是个挺有能耐的，不然也不会得主家的青睐，还给配了一个管事家了。不知道这林子柔去县城要相看个什么样的？不管她相看什么样的，说什么样的亲，娇娘，你只管做好你自己，四郎如今这般用功读书，将来你的日子也一定不会差，你能有如今的日子，娘已经很高兴了。嗯，娘我知道，我只是觉得，算了，没事。娇娘啊，你和四郎，你们圆房了没？没有啊，之前四郎不是身体不好吗？现在每日里又忙着看书和功课，再说我们约好了春暖花开，哎呀，娘你就别管了。我也不想管，还不是为了你好。娘，
别说了，一会儿被人听见多不好呀。我知道该怎么做，娘放心就好。养儿一百岁，长忧九十九，娘怎么可能放心呢？总之，你和四郎要早点圆房，知道没？只有圆了房，你们才是真正的夫妻。唉，来自于老娘的关爱，真的是甜蜜的负担啊。把铺子都收拾利索之后，回了屋，林子娇躺到炕上之后，总觉得顾四郎看自己的眼神有点奇怪，难不成这个家伙也听到了林兰石刚才说的话？但是这种事儿他又不好问，于是林子娇便假装什么事儿也没有一般，闭上眼装睡。娇娘，最近几天累不累啊？嗯，有一点累吧。嗯，我好困，四郎我先睡了。说着林子娇就把被子往头上一拉，蒙住头，大气也不敢出。好，娇娘累了，那就早些睡。不过你蒙着头闷不闷啊？才不闷呢。林子娇嘟囔一声，在被子里鼓拥一下，转过身背朝顾四郎，悄悄将被子打开一条缝，长出一口气。啊，为什么就这么怂了呀？林兰诗问那句话的时候，她心里不是勇气，就是今晚圆房又如何的想法吗？唉，为啥这时候就怂了呢？县城，潘员外和林子娇还有林子巧、金豆相继下了马车。今儿个县城里的口罩作坊也正式开工。潘员外为了万无一失，也为了表示尊重林子娇这个恩人，便邀请他一起过来看看。员外，这便是令公子吧？果然是一表人才。是是，犬子今年17，比娇娘你年长一岁，若是娇娘不嫌弃，便唤一声你原来跟四郎姐夫一样大呀。潘员外顿时闭了嘴，引着林子娇继续往楼上走去。就在林子娇迈上三楼的瞬间，一抬眼就看到一个熟悉的面孔。是你，真巧啊。是啊，云公子，好巧。娇娘啊，你跟云贤侄相识，莫非也是卖给他野物了？潘伯猜对了，便是如此。那日娇娘卖给我的野猪竟然是活的，祖父得知之后大喜，足足留了两日才杀了那头野猪，另外还有一头鹿，当真是稀罕。云公子谬赞，我还该谢谢云公子大方买下才是。这厢几人寒暄了几句，便坐下喝茶。娇娘先喝口茶，一会儿我就带你们去看看作坊。也好，作坊离这里远吗？若是不远的话，不如一会儿走着过去看看如何？不远，娇娘愿意走着，那便走着便是。林子娇笑笑回过头来看向楼下，这一眼就看到了一个意想不到的人。一旁的云逸和潘峰见林子娇一动不动地盯着楼下，也都凑过来跟着看了几眼。看到楼下两人进来的时候，潘峰脸色一下变得有些古怪。当初不让你跟他打赌，现在好了吧，给了人家机会，助纣为虐。林子娇一听这话就感觉到不对。刚才那两人你认识？不认识，我只认识那位男子，乃是赵家的赵玉良，不过这厮绝非什么好鸟。哦，此话怎讲？一会儿等我爹下楼的时候再跟你讲。果然几杯茶下肚，潘员外便忍不住下楼方便去了。林子娇连忙问潘峰刚才的事情。说给你听之前，我得先问你一个问题，那二人中你可是也认识一个？是啊，认识。快说吧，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是这样的，这赵玉良不但花天酒地，喜骗良家少女，这赵家也不是什么好人家，早年是靠拍花子起家。潘峰压低了声音，将自己知道的事情说了出来。林小姐，不知你打听那赵玉良可是为了他身旁的女子，若是那是你朋友，你最好还是劝他远离赵玉良为妙。为何？说不定两人是一个愿打一个愿挨呢，我干嘛要劝？再说那女子也并非我朋友，我若现在上去劝人，那女子定然把我当成仇人，你信不？林子娇说着就站起身，对林子巧眨了眨眼。
林子巧会意，连忙站起身跟着下楼，假装牵着妹妹不经意走过。堂姐，没想到你在这里啊，这位是龙娘，这位叫你堂姐的小姐是梁哥，这是我堂妹林子娇，年前已经嫁人了。嫁人两个字林子柔咬得很重，果然赵玉良露出一抹失望的神色。子柔姐姐，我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此人是个专骗良家女子的骗子，每一个相看的女子都被他骗了身子，到最后却没有一个能进得了赵家的门，此事千真万确，不然你去县城多打听打听，没有几个不知道的。所以为了堂姐，为了我林家的声誉，所以堂姐你还是离他远一点。你胡说，梁哥对我一往情深，绝非是你所说的那样。林子娇，你就是嫉妒我找了一门好亲事，所以便想着要来破坏是吗？你赶紧走，我这里不欢迎你。子娇妹妹，你若是只是道听途说，那便是误会我了，我赵玉良绝非是那样的人，我待子柔日月可见，青山为证，绿水为媒。又是青山为证，绿水为媒这一套说辞，我敢保证那个小娘子已经被他得手了，并且又是在船上。我相信梁哥，梁哥对我极好，是绝对不会骗我的。反正我知道的事情已经告诉你了，你若是不相信我也没办法，将来可莫要怪我没提醒你。说完林子娇就转身牵着妹妹的手，头也不回地上楼了。姐，你为啥要去提醒林子柔？你忘了她怂恿祖母当初逼你提嫁的事了？这件事我可是亲耳听见了，就是她怂恿祖母的。我知道，我只是那么说而已，为了给林子柔心里种下一根刺，到头来她只会更加怨恨那个帮她说媒的人。原来如此，当然也有可能他也会怨恨上帮他戳破秘密的人，但是他恨不恨我，我会在乎吗？只要他难受我就痛快一些。对，林子柔他就不是个好东西，姐以后咱们离他远一点。好。林子娇应了，牵着妹妹上楼，一眼就望见趴在楼上栏杆旁正看着楼下的两人。怎么样，你们都看见了吧？可不是我没提醒过，只是人家根本不当回事儿，执迷不悟呀。这时潘员外也从楼上下来，请林子娇一起去口罩作坊看看。林子娇带着两个孩子跟着潘员外去了口罩作坊，前前后后查看了一圈，林子娇还是十分满意的。娇娘啊，你觉得如何呀？还不错，挺好的。员外果然是做生意的好手，这才几天的功夫就能准备得这么齐全，不容易。这也都是娇娘你的提醒。娇娘累了吧？看看午时是在福来春用饭还是回镇上啊？便回镇上吧，虽然回去晚了点，但是晚点吃饭也没什么，员外若是再有事情便让人去找我。成啊，那我安排人去福来春打包一些吃食，娇娘你路上跟两个孩子一起先吃点垫垫，我让车夫送你们回清水镇，今儿个我就先不回去了。如此也好，多谢员外。你这孩子怎得如此客气？你看如今我都不安然人的叫了，以后娇娘也改口吧，就叫我潘伯父如何？成。林子娇痛快地应了，不过是个称呼，才没有什么好纠结的呢。再说这潘员外人品还是真的挺不错的，第一楼的银子缺口潘员外可是帮了大忙。祖母，你可害惨我了。怎么了柔娘，你倒是说话呀。今日在酒楼碰到了林子娇，她说梁哥是骗子，专骗小家碧玉，没有一个娶进门的。你碰到林子娇那个臭丫头了？她怎么会知道这件事儿的？一定是随口胡说，嫉妒你的亲事。万一是真的我该怎么办？祖母，我已经把身子给了赵玉良。这不是昨个收了银票之后祖母你示意的吗？我哪想到你这么快就柔娘现在已经是赵玉良的人了。哎，你快说呀，是不是真的？你真的已经是啊，你满意了吧？好了，你别跟着添乱了，这件事让娘来处理，
你跟着起哄能有什么用啊？不，不可能的，不会的，这可是你姨奶做媒的亲事，赵家又是这等门第，不会作假，这赵玉良又怎么会悔婚呢？那为何这赵玉良都已经快要年近二十，却还没有娶妻呢？这富贵人家为了传宗接代，不是成亲更早吗？林老太太一致没有马上回答，而是转过头看向林子柔。柔娘，你把遇到林子娇的情况好生跟祖母说一遍。林子柔抽泣着把自己能够想起来的场景一一复述给林老太太，听完之后林老太太神色也变得难看起来。所以说林子娇真的是偶然碰到你的，并非是跟着你去的那酒楼。对，林子娇是从楼上下来的，身边还带着林子巧。这件事不管真相是什么，我都会替柔娘讨个说法的。柔娘，就算那赵玉良真的是骗子，祖母也会逼他娶你。娘，你要让柔娘嫁给一个骗子？是不是骗子现在还不能下结论。就算是骗子，有这等家世的骗子又有什么不好的呀？对了，娘，你好好问问姨母，姨母在赵家当了半辈子的养娘，总归是清楚赵家的底细啊。这些日子以来，在赵家别院有吃有喝，又有下人伺候，林老二已经不想回林家村了。这等逍遥的日子是他从前做梦都不敢想的。嗯，我会的，我这就去找你们姨母问个清楚。于是林老太太就收拾一番，风风火火地去了亲妹子的小院。四郎。顾四郎羞赧，身旁两个童装趁势打趣道。难怪四郎一刻也不想在学院待着，原来嫂夫人这般容貌，真是令我等羡煞也啊。这便是内子娇娘，这是金斗，这两位是我的同窗孙子楚和韩中书。娇娘，你承些卤味。好，两位请里面坐，稍等片刻。有劳嫂夫人。顾四郎进屋放下书袋，便来帮着林子娇包卤味。两包卤味一样，里面各色卤味都放了一点。嫂夫人，多少文啊？孙子楚开口问道。林子娇摇头。你们都是四郎的同窗，这些卤味不要钱，带回去尝尝味道，再帮我提提意见。这可如何使得呀？书院里不少人都买过嫂夫人的卤味，大家都赞不绝口，不用尝就知道，定然是人间美味。那下次，下次来铺子里照顾我生意，我再收钱。头一回上门，就当是请你们尝尝。以后还请两位公子多多照应一下四郎。林子娇话说得漂亮，两人更是觉得不好意思。孙子楚拱手说道：嫂夫人这是哪里话，真是让我等汗颜。平日里在书院可都是四郎照顾我们才是。嫂夫人不知道，四郎的学识渊博，常常替我等解惑，让我等受益匪浅。四郎好福气，可要好好待嫂夫人啊。哼，行了，你们赶紧回去背诵夫子布置的功课吧。两人笑着应了，又抱拳对林子娇说道：嫂夫人先忙，我们就先回去了。好，两位慢走。林子娇笑着把两人送到门口。送走两人，林子娇回头看向顾四郎问道：你这么直接赶人走没事吗？他们俩跟我很熟，没关系的。娇娘做卤味这般辛苦，下次可不能不收他们的钱了。这两人啊，可不是缺银子的主。我知道，还不是为了四郎你。林子娇撑了撑顾四郎一眼，指了指后堂。饭在锅里，一会儿就好了。四郎你饿了，先吃点炒果子垫垫。天色黑透之后，一家人刚吃过饭，林子娇刚要关铺子门的时候，顾大郎的声音突然在门外响起：四郎，九娘，快！快步走到门口一看，只见牛车上顾二郎半抱着顾婆子，顾婆子脸色惨白，整个人疼的是汗如雨下。娘，你怎么了？四郎，快，子巧，快去叫四郎。娘摔了一跤，扭着腰了，动不了，先把娘拉到扶寿堂去吧。对，快。薛大夫看了看顾婆子的伤势，又用手按了按，叹道：伤到筋脉了，伤筋动骨100天，必须卧床静养。小娘，
扎针吧。好，针灸加上膏药能好得快一些。娘，你忍着点。顾大郎和顾二郎刚要退出去，顾四郎就风风火火地赶了过来，一见两人便冲了进来。大哥二哥，娘怎么样了？怎么会摔倒呢？顾大郎看了顾二郎一眼，暗暗摇头。顾二郎面色古怪，张了好几次嘴都没敢说，是顾张氏不小心把背着东西的娘碰倒了。所幸顾四郎也没心思多问两个哥哥，而是快步走到顾婆子身边，急声道：娘，你没事吧？哎呦，没事儿，应该是没伤到骨头。娘，您这些日子啊，多歇着，以后也少做那些农活了，不如就雇两个短工吧，这样大哥二哥也能轻快一些。顾婆子也是有些心疼两个儿子，闻言看向顾大郎，哪知顾大郎却道：娘，不打紧的，慢慢种吧，这时候雇短工也得不少银子，咱们已经翻了大半了，再说今年有牛，已经省了不少力。顾二郎在心里翻了个大大的白眼，这老大果然是个死心眼的，一天到晚就知道干活干活，雇两个短工多轻松啊，还用得着这么累死累活的吗？真是有福都不会享。如此也好，就慢慢干吧，有牛在确实也省不少力气。要不我回去帮几天忙吧，铺子里让我娘和子巧先看两天，别的不行，播种我还是能做的。哎呀，不用叫娘，你管好铺子里的事儿就成。林子娇看向顾四郎，见顾四郎也是一脸不赞同的神色，便又说道：那就让娘在铺子里养着吧，我伺候着，正好大哥二哥好有功夫忙活。如此也好，娇娘，这件事儿就多亏你了，照顾好娘比回去干活更重要。好，就这么说定了。一晃半个多月过去，顾婆子的腰好了大半，恢复到这个程度，顾婆子说什么也不肯再在镇上待下去了。顾婆子挂念着地里的庄稼，非要回顾家村去。顾四郎无奈，趁着休沐这日，和林子娇一起借来玉娘的马车，将顾婆子送回家看看。娇娘，我们把娘扶进屋，你在家里陪着娘，我去地里看看。哎呀，不成不成，我才不要在家里躺着，我要一块去地里看看才放心。每年都是他带着老大老二还有两个儿媳妇一起种地，今年他扭着腰不能下地，顾婆子心底还是很不放心的。顾四郎大惊失色：娘，你的腰伤还没有好，这可如何使得呀？我自己的身子我自己知道，已经没有大碍了，不信你问娇娘，你让娇娘说是不是没事了，不然她怎么会同意我回家呀？林子娇一噎，这简直就是个难题，既不能得罪婆婆，又不好让四郎失望，便只好说道：嗯，四郎，下地其实也不是没有法子，娘不放心也是人之常情，嗯，不如我们就赶着马车直接去地边上，让娘瞅几眼就回来，你觉得如何？对了，咱们家的地是在大路旁吧，路应该好走吧？顾四郎眼睛一亮，对呀，这是个好法子，果然还是他的娘子最聪明，如此一来，娘不但能去地里，还不至于走路太累，真是好极了。就这么办，果然还是娇娘最聪明。四郎，还愣着干什么？别往家里走了，直接去地里。顾婆子听了也是大喜，太好了，还是小儿媳最懂她的心思，这样去看一眼，她心里就能放心许多，总比啥也不知道躺在家里着急要好。顾四郎应着，便调转马车，直接往地里去。丫头，这就是你做的卤味儿？啊，对，是我做的卤味，老爷子可要尝尝，这卤味刚要出锅呢，正热乎着。老爷子眼睛一亮，走进了卤味铺，自己找位置坐下等着。娇娘，这是我家老爷子，偏爱美味，所以……林子娇点头表示理解，吃货嘛，想吃点好东西，实属正常。手脚麻利的挨样捞了一盘子卤味，林子娇端了过去。吃桃花酿泡的时间不久，但多少有点滋味，老爷子尝尝。哎呀，小丫头是个懂的，就是这卤味不知道吃起来怎么样啊。说着，云老爷子连忙夹起一筷子卤味品尝，边尝边点头，脸上露出满足的神情。这鸡腿和豆干不错，
再给我来点。亲娘，你这也不能区别对待啊，给我们也捞点尝尝味道。林子娇失笑，便给云逸和潘峰也一人捞了一份端上去。丫头这手艺真是不错呀，这桃花酿好喝。老爷子可吃好了，还要再尝点什么东西不？哎，丫头啊，这桃花酿送我一壶如何呀？这桃花酿还没入味呢，再过些日子味道浓郁一些会更好喝，这会儿拿回去浪费了东西。云老爷子一瞪眼，想说什么又咽回去，委屈的吧嗒吧嗒嘴，看着有些可怜。那要不就送给老爷子吧。丫头痛快。没一会儿，云逸和潘峰也把卤味吃完了。娇娘，多少银子？云公子和潘公子头一回来，就当是我请你们吃的吧，不过下一回就要收钱了。那就多谢娇娘了，改天去县城我也请娇娘吃顿饭。那我可当真了，下次去县城非要蹭云公子的一顿饭不可。自然，我记得这事儿呢，到时候就让潘峰作陪。那我也帮江娘记着了。哎，这卤味滋味还真是不错呀。不过江娘，你那桃花酿什么时候能多酿一点啊？刚才他闻着云老爷子酒盅里飘过来的酒香，就觉得这酒十分好喝。怎么，难不成潘公子也想要桃花酿？哎，对，江娘，你那酒什么时候再酿一些呗？看心情吧，我也不知道我什么时候还能再酿，总得有功夫的时候再说。你抓紧酿一些，50两一壶怎么样？不是他拿着银子不当回事儿，而是连云老爷子都厚着脸皮开口要的东西，那绝对是好东西。桃花酿50两一壶？昨个那酒不就是他给娇娘去买的吗？那一坛酒总共才花了几十文钱。哦对，还有娇娘从顾家村采的桃花，里面还加了一些冰糖和不知道什么东西。但是不管多么金贵的东西，那也用不了50两一壶吧。娇娘，你这孩子，你咱咋能……你看，不是我不酿，是我娘。这样，100两。娇娘，赶紧给我老头子弄两壶。哎呀，这酒别的地方真买不到啊。加了灵力的酒，别处自然买不到。哎，成，100两就是100两。娇娘，我和老爷子一人3壶酒，怎么样？好，不过我不保证什么时候能酿好，也许是5-6天，也许得10天8天的。不着急，丫头啊，你看你自己时间就好，酿好之后直接送到云府，银子呀就找这小子要。云老爷子说着，一指旁边若有所思的云逸。那我们就先回去了，江娘。这卤儿谢谢你了，改天来县城云逸请完你之后我请，回头我给你一个牌子，以后去福来春吃饭就不用掏银子了。潘公子如此慷慨，那以后我开了酒楼，是不是也要给潘公子一个牌子？那自然是好事，能在娇娘开的酒楼里有这般待遇，潘某可是求之不得。丫头啊，我们就先回去了啊，告辞。潘峰也拱手抱拳跟林子娇道别。娇娘，今日之事实在是有些失了礼数，祖父他偏爱美酒佳肴，所以云公子这是说的哪里话，云老爷子要付银子买酒，我岂有不卖的道理。不管怎么说，这桃花酿给我的都是天价，对我来说这银两已经高得不能再高了，我心里高兴还来不及，又岂会有其他心思，所以云公子不必过多解释。走吧，我送云公子出去。两人肩并肩走出卤味铺，林子娇一出铺子门口，习惯性地往西侧看去，这一看一眼就看到顾四郎正缓缓行来。这档口林子娇脚下就是一空，眼看着人就要往下载去，云逸一下扶住林子娇，帮她站稳之后又温声叮嘱道：江娘小心些啊。谢谢。林子娇道完谢，转而就看向顾四郎。四郎你回来了，这是云公子，那位是云老爷子和潘公子。原来是云公子，多谢，见过云老爷子。潘公子今日过来尝了尝卤味，当真不错，改天你和娇娘来县城我请你们吃饭，今日便先告辞。老爷子慢走，潘公子慢走。人都走了之后，顾四郎走到林子娇身边。娇娘，他
他们是来铺里尝卤味的？可不是嘛，不光尝卤味，还要了一壶我的桃花酿。对了，那云老爷子和潘峰一人订了我三壶酒，说是要百两银子一壶。顾四郎惊讶，但心中又有些无力。若是他有本事，岂不是就不用娇娘这么辛苦了？娇娘，辛苦你了。你等我，我定会让你过上好日子，再不会这般辛苦。好啦，四郎，一家人莫说两家话，我正等着呢，等着以后当诰命夫人。四郎，我来跟你说几句话。他是特意过来帮女儿跟女婿解释一下的，毕竟不管哪个男人也不希望自己的妻子跟外男太过熟悉。岳母，有何事啊？四郎啊，今日的事情可能你心里不舒服，你相信我，娇娘一心一意跟你过日子，绝对没有别的心思。是那个潘峰带人来的，潘员外不是和娇娘做那个口罩吗？大概也只是路过铺子，所以便进来看了一眼。那两位公子一看就气度不凡，娇娘她也只是认识而已。四郎，你和娇娘已经成亲，娇娘不是那种轻浮的性子，绝对没有其他的心思的。岳母，我都知道，我相信娇娘。他当然心里不爽，但是却也没有因此而责怪林子娇的意思。娇娘这孩子大大咧咧的，有些事有时候根本就想不到那里去，有些时候还望女婿多包涵。刚才在铺子门口那也是……林兰是有些头疼，实在是那云姑子搀扶娇娘的那一幕太过于暧昧。我都知道的，娇娘是因为看我所以才不小心踩空，我没有怪娇娘的意思，人家云公子也是好心，娇娘当然不会有别的心思，她始终都是我顾家的人。岳母，四郎会用功读书，争取早日考取功名，让娇娘过上好日子，也让您和岳父放心。四郎是个好孩子，你先看书，我去前面，一会儿就该吃饭了。看着岳母大人的背影，顾四郎莫名的多了些安慰，同时顾四郎在心中暗暗发誓，一定要早早和妻子圆房。对，圆房。可是该如何跟娇娘开口呢？林兰是刚烧开一大锅开水，就听到卤味铺门口有人吆喝。哎呦，这不是老三家的吗？如今你可不一样了，沾了闺女的光了，也是这铺子里能当家的人呢。不过是来帮娇娘几天忙，过几天等亲家母伤好了，那就要回去的。啥？你还要回去？不是一直在这铺子里啊？该不会是……说着便欲言又止，上下打量着林子娇。怎么？该不会是啥呀？娇娘啊，该不会是你要让你娘回去吧？虽然嫁了人，那也得孝顺爹娘啊，可不能事事都只想着婆家，不顾娘家。不是的，这铺子我只是临时过来帮忙，哪里有常住的道理啊？再说哪个女子成了亲不是先顾着婆家的？你可是娇娘的亲娘啊，便是一直在卤味铺帮忙又不是说不过去，怎么还要回去呢？你们是来卖鸡鸭的还是来替我娘操心这件事的？怎么说话呢，我们只不过是关心一下，问问你娘，怎么还有错了？就是啊，乡里乡亲的问问还不行了，你这丫头怎么这么不近人情啊？哦，那你们关心完了可以走了吗？我在这里替我娘谢谢二位大婶的关心，二位真是有心了，慢走不送。说完林子娇拍拍手转身就走进了卤味铺。嘿，你这孩子是怎么回事？都是一个村的，说两句话还不成了？这鸡到底要不要了？不是贴着要收鸡鸭的吗？都成了亲了，脾气还是这么大。就是，不是要收鸡鸭吗？人怎么还走了？就这么个性子，小心将来被休。林兰是本想开口说几句话，把场面圆回来，不跟这两人计较，但是没想到这妇人居然一开口就说她的娇娘要被休。如果你们是来胡说八道的，这里不欢迎你们。老三家的，你这是做什么？难不成是要赶我们走？这鸡鸭都不收了？对，不收了。卤味铺子又不是离了你们的鸡鸭就开不下去了。我家娇娘这辈子都不会被休的，你们就死了那条看笑话的心吧。难不成
我们还要再把鸡鸭背回去。那就不关我们的事儿了，没道理你们说我们家娇娘的坏话，我们还要收你们的鸡鸭的。林兰氏，你这是狗眼看人低，你哎，我问你，这鸡鸭你到底收不收？我娘说了不收，你们没长耳朵听不见吗？从前就总说我长且泼辣嫁不出去，现在就说这些难听的话，我看是你们自己要被休了吧。我姐的铺子收谁的鸡鸭都不会收你们的。娘，进来，别搭理他们这种人。说着林子巧就拉着林兰氏进了铺子，留下两人站在铺子外大眼瞪小眼。第二天，顾四郎陪着林子娇回到顾家村，这日不是休沐日，得知小儿子特意请假回来，顾婆子说不清心里是什么滋味。娘，我不是只为了回来看你请假，还有陪娇娘回来采桃花酿酒这两件事。下次不会再让四郎请假了，娘你莫生气。我倒也不是生气，只是毕竟在书院读书，无事不要随意请假。顾婆子叮嘱了一句，倒也没有多说。顾四郎连忙应了，便和林子娇拿着竹篮出了门。一出门，看着村落四周挺拔的青山都染上了点点绿意，林子娇突然改变了主意。四郎，时辰还早，要不我们先去南山一趟吧。好，我陪着你。两人说着就径直去往南山，虽然没有多久，但是山上的树叶长出来一部分，一抹抹新绿的颜色看着就让人耳目一新。这次林子娇刻意收敛着气息，倒是没怎么招惹来小动物。两人在山上溜达了一圈，也没遇到雪王，更是连其他野物的踪影都没见到。林子娇抬起胳膊仔细闻了闻，昨日香膏的味道淡了很多啊。娇娘，你是不是还是想弄野物？今儿个没有背竹篓，再说铺子里如今也不缺鸡鸭，就不费这个心了吧。四郎，你闻闻我身上还有香膏味吗？没有味道了呀。话没说完，顾四郎就说不出来了。娇娘，没事，你看他们的眼睛，这两只狼上次我和金豆遇到过，应该不会伤害我们。两只灰狼看着林子娇，耸动鼻子嗅了嗅它的味道，不过却并没有靠近。这会儿林子娇明白过来，随即他缓缓释放出一些灵力，果然两只灰狼都变得兴奋起来，仰头嚎叫了几声。顾四郎吓得面如土色。娇娘，那只高大的是头狼。这时林子娇已经认出来，这就是最初追着鹿从林子里出来的，后来又被他用灵力迷惑住的那两只。没事，上次我们遇到过，他都没有咬我。是头狼的话，那其他狼应该也会听他的话。说着林子娇想要上前，却被顾四郎给拉住了。娇娘，万一有危险该怎么办？没事的，四郎，相信我。顾四郎无奈，只好陪着林子娇一步一步走到两只灰狼面前。林子娇伸出手，缓缓抵在头狼的额头上。灰狼果然把头放低一点，任由林子娇抚摸着他的头顶，晃悠着尾巴，很是轻松的姿态。见到此情此景，顾四郎才算是放了心。你是头狼，便叫你大灰吧。说着林子娇又看向一旁的母狼。你便叫黑猪好不好？而这时顾四郎发现两人身后不远处的林子里出现了一头头灰狼。娇娘，这顾四郎用手指了指那些灰狼，林子娇看过去，拍了拍大灰的额头上说道。这都是你的子民吗？你可要管好他们，不许下山，不许去村里祸害，知道吗？大灰仰头叫了两声，表示听懂了林子娇的话。这是我的家人，你们也不许伤害他，还有身上有我气味的人都是我的朋友。好了，你们走吧。林子娇这会儿有些兴奋，收获了一群狼，以后他在山上安全性就更高了，就是不知道雪王最近好不好。从南山上下来，小两口便又直接去了北山摘桃花。一壶酒百两银子的高价，就连林子娇都很是心动，这可是他积累资本的绝妙手段啊！反正只要加入一点灵力就可以，不过也不能酿太多，物以稀为贵的道理林子娇自然懂得。娇娘，热不热？太阳有些大了，不然我们现在就回去。
无妨，先坐一会儿。啊，这桃林真好啊。四郎，桃林西边那片荒山是有主的还是没有的？若是村里的，我们能不能去问一下？若是能买下来养鸡鸭就好了。我上次回来就跟大哥说了，大哥应该已经去问过。等一会儿回去啊，我就问问。好，等我老了，我就住到这桃林边上来。春来桃花漫山，夏有荷香阵阵，还可养鱼蛙哦。秋天各色果子都成熟，冬天下雪煮茶温酒作画。唉，真是神仙般的日子啊。好啊，我陪你，不管将来我们做什么，走多远，等到老了的时候就回顾家村，住在这桃花林边上。顾四郎顺着林子娇的话幻想自己老成老头子的样子，竟然心底觉得有些期待，感到无比温馨。若是能跟娇娘一生白头到老，那将是十分幸福的一生吧。饭点一到，几个常来的顾客来买了几份之后，卤味铺就到了一位意想不到的客人。这位大叔想要点什么？中年人一指鸡腿。给我包两只吧，另外再来两块排骨。说着这人就分毫不差地数出了铜板，递给一旁等着收钱的林子巧。贵客吃过我家卤味，感觉味道如何？若是有哪里觉得不好的地方，可以提出来，我们改进。味道已经很不错了，之前是内子来买。你是四郎媳妇？林子娇一怔，瞬间明白过来，这人定是萧山书院的，是以才会这样问他。顾四郎也依稀跟他说过，教他们秉一班的乃是书院的山长许夫子。您可是许夫子？果然聪慧，四郎好福气啊。林子娇一听卤味的钱都已经收了，也不好再退，便又拆开已经包好的纸包，再加了两个鸡腿进去。早说您是许夫子，这顿卤味该是我请才是。四郎回来说过，您为他答疑解惑，督促教导，他很感激呢。四郎的功课还要麻烦许夫子您多费心。说着林子娇双手将卤味递了过去，林子娇微微俯身，客气地跟许夫子道别。这会儿忙得告一段落，在屋里捞卤味的林兰氏出来。娇娘，四郎的夫子来买东西，按规矩你是不能收钱的。我知道，但是收都已经收了，他都准备好了正合适的钱，说明是打算给的。那么多人，我若是跟他推让起来，反而更加难看不是？这样吧，等下次来就不要收钱了，或者明日让四郎送一壶蝎子酒过去。这倒也是，娇娘你心中有数就好。听到女儿的分析，林兰氏心中隐隐松了一口气，想了想，林兰氏又跟女儿商量。我瞅着第一楼那边也差不多了，你婆婆的腰伤是不是也快好利索了？过几日要不我和巧娘便去第一楼上工吧。娘，你是担心顾家不乐意，还是担心有人说闲话？我知道你能干又孝顺，但是有些事儿，娘家终归是娘家，婆家终归是婆家。娇娘，等以后你就明白了，听娘的没错。再说我和巧娘一直在这儿住，对四郎来说也是有诸多不便的。成，那再过几日你和巧娘就去第一楼。以后他也会经常去第一楼。其实林兰氏和林子巧母女俩在哪儿，对他来说关系真的不大。其实在第一楼也更好，那一边的条件可是比卤味铺要好多了。自打从县城回来，林老太太托媒婆给林子柔说亲，说来说去却没有遇到合适的。而林子柔在家哭闹了两天之后，突然说要嫁给顾四郎。林老太太琢磨再三之后，竟然也觉得这是个好法子。祖母，若是四郎不同意该怎么办啊？你不提你怎么知道他会不同意？这男人还有不享其人之美的吗？放心，就按照祖母教你的法子，若是他不同意你就……若是因此而得罪了顾家，那我以后岂不是更不能进门了？那怎么办？进不了顾家的门，那更要坏了顾四郎的名声，不然岂不是看着林子娇过好日子？林子柔却是暗暗摇头，并不打算听从林老太太的话。自己的名声已经不怎么好了，若是再跟顾家闹起来，可能最后吃亏的还是自己。
没一会儿，顾四郎就和孙子楚、韩中书二人一起从书院里出来。四郎，怎么是你？今儿个来镇上赶集，有点事情过来一趟，正要回去，没想到就碰到了你，真巧啊。不是便回去吧，我也要回去，不然娇娘该担心了。四郎，我有话想和你说，就耽搁您一小会儿的功夫，成吗？我跟你没有什么好说的，你若是实在有话说，那便随我去鲁维铺，当着娇娘的面一块说清楚吧。四郎，你就这么绝情吗？收起你这副样子，被别人看了还以为当初悔婚不嫁又逼亲堂妹替嫁的人是别人呢。四郎，我也不得已，我心中也是有你的，但是那是祖母。林小姐特意跑到书院门口来，恐怕不是什么经过，是特意来此等着四郎吧。四郎如今都已经成亲，你还来说这话是什么意思？难不成这是想反悔？林子柔顿时觉得脸颊滚烫，哀求地看向顾四郎。四郎，你就听我说几句话还不成吗？就几句。林大小姐恐怕是想多了，我听娇娘说你前些日子不是去县城相看去了吗？怎么是不是没相看成啊？林子柔只觉得脸面全没了，忍不住就想夺路而逃，但是心中另一个声音硬生生地将她定在原地，那就是她已经失身了。顾四郎是她能够想到的最好的选择了。四郎，你是恨我的是不是？你是心里在意我，才会恨我当初悔婚不嫁。四郎，你就听我说几句话成吗？以后我再也不会来打扰你和娇娘。不必了，孤男寡女独自说话像什么样子？就算不是担心娇娘生气，我跟你这种女子也没有什么好说的。你就这么宝贝林子娇？当然。你可知林子娇从前在娘家的时候是什么样子？满山疯跑，从来就没有女子的安稳，为人又泼辣。我就是喜欢娇娘这个样子，她泼辣地护着我，我无比受用。在我心里，娇娘一根头发丝都比你好千倍万倍。顾四郎，你好狠。狠的难道不是你们吗？你和你祖母和你爹娘悔婚逼迫堂妹替嫁，甚至不惜逼她撞墙，这一桩桩一件件你们自己都忘了？林子柔脸色变来变去，最终狠狠一跺脚转身走了。祖母，那顾四郎就是铁石心肠，一点都不念从前的旧情。行了，既然如此，那便得另想他法。其实啊，我是一点都不赞成你进顾家的门。事情已经弄成了这样，就算你嫁去顾家，日子也不会好过的。这样，咱们去卤味铺子找林子娇借点银子。顾四郎的事情不成，总得也捞些好处。实在不行啊，能从林子娇那里拿点卤味也是好的。很快，祖孙两人你一句我一句的，就走到了顾记卤味。林老太太嘴一张，刚想开口，林子柔就捂着肚子倒了下去。啊，祖母，我肚子疼，很疼。哎呦，柔娘啊，你没事吧？哎呦，我这就扶你去医馆。其实林子柔肚子是有些隐隐作痛，但她半真半假的样子反而吓到了林老太太。林子娇忙里偷闲地看了一眼，却一下子就看到跟孙汉二人一起回来的顾四郎。恭喜恭喜，脉象圆滑有力，如盘走珠，乃是喜脉。哎呦，真的，薛大夫，真的是喜脉，不会弄错了吧？不会弄错，老夫诊脉几十年，几回连简单的滑脉都诊错。那这孩子的胎象稳不稳？需不需要保胎抓药什么的？这母体底子不错，胎儿脉象也是圆滑有力，无需保胎，只是注意别摔倒碰到，动了胎气就好。林老太太连忙点头，千恩万谢地道过谢，就和林子柔出了福寿堂。太好了，柔娘，你有了身孕，这回看赵家不得求着你赶紧嫁进去。林老太太想着，眼珠子又是一转。今儿个先回村，明日一早啊便雇马车去县城，
祖母，你小点声，这赵家真的会因为子嗣而娶我进门吗？会的，这个我问过你姨奶，她说赵家倒是想让赵玉良娶亲，但是门当户对的没有愿意嫁的，家世低一些的赵家又挑剔，所以才耽搁到了如今。赵家老爷子也是希望赵玉良赶紧有子嗣的。祖孙两个又商量了几句，便坐上牛车直接回了林家村。老婆子，你那妹子说的话有几分真几分假呀？这事儿我先不跟她说，直接陪着柔娘去找赵玉良，看看赵家是个什么态度。总之事情要往稳妥了办。林老爷子叮嘱了一句便不再说话。前些日子老婆子带回来的那些银两是他这辈子都没能见过的，就算是能给赵家做妾，那也比嫁个普通庄稼汉要强。这么多银子可以给家里的几个孙子全都娶上媳妇儿也没有问题。明日雇好的马车来接的时候，捎着我一块儿去镇上。爹，你去镇上做什么？明儿个也不是大吉啊。你懂什么？我去看看你大哥，子方功课那么好，说不定子周还有求着他的地方，可不得处好关系啊。甚至林老爷子心中隐隐有些后悔，当初不该依着老婆子的意思把大儿子和小儿子都分出去，如今两家分家之后都过得比从前好不少，这让林老爷子心里有些不是滋味。从第一楼离开，林子娇有些心不在焉地往回走，走到福寿堂门口，薛大夫神秘兮兮地招手让他进来。娇娘啊，你这是怎么了？怎么瞧着不太高兴的样子呀？没事，就是有些琐事，一时理不清头绪罢了，没什么大不了的。谢大夫今儿个不忙。哎，这说来也是奇怪了，自从昨日给一名小妇人把过脉之后，就再也没有人来诊脉。说着薛大夫突然一愣。那小妇人倒是跟你有几分相似。啥？林子娇皱眉。薛大夫连忙把昨日的情景讲了，林子娇听了就是一笑。你确定那老太太是个三角眼？大概这么高，说话的时候……薛大夫听了连连点头。就是她。那大概就是我祖母和我堂姐。等等，薛大夫，你说那小妇人帕子遮面，怀有身孕？薛大夫忙不迭地点头，面色也是瞬间变了，突然就明白过来，那小妇人为什么会是遮脸过来诊脉，这未婚有孕传出去那可真是没脸见人了。原来是这样，他们这是还不死心呢。林子娇喃喃说着，联想到今儿个林老爷子突然去了大房，又去第一楼看林毅等种种事情，推断出一个猜测，那便是林老太太和二房的人定然是去了县城，这一家人真是不到黄河不死心。不对啊，林老爷子都来了镇上，那林子周谁管？哎，没想到这林家二房的闺女还真能做出这种事情来。哎，朕幸亏你成亲了。没事，清者自清，他林子柔自己还代表不了林家的名声，乔娘那丫头也可以找个知根知底的嫁了，或许将来还可以招婿。嗯，乔娘还小，我暂时不担心这些。那就成。乔娘啊，你们林家老宅那边趁早还是断了来往吧。这薛大夫说着连连摇头。按理说你家的家事我不该谗言，但是你这丫头我瞧着不错，便多嘴一句，你嫁人安心和四郎过日子，离着娘家那些个亲戚远一些。娶妻不贤，祸害三代，如今看来此话一点不假，那林老太太这番行事真的是很令人无语。林子娇心想，得找个机会跟父亲谈谈了。我知道了，多谢你薛大夫。娇娘，出什么事了？也没什么事，你就别管了。娇娘，你又要有事瞒着我，
不跟我商量，自己一个人扛吗？林子娇一个机灵，看着顾四郎焦急的眼神，心中就是一软。四郎，不是这样的，我只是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你想怎么说就怎么说，我都听着呢。事情是这样的，今儿个林老爷子和林大伯，后来我回来的时候，徐大夫又跟我说了一件事，那便是昨日林老太太和林子柔前来福寿堂诊脉，那林子柔竟然有了身孕。这件事情若是传出去，恐怕子巧将来也要被他牵累。唉，他还是待字闺中，怎能如此？其实至于林子柔是不是待字闺中未婚先孕，林子娇半分不在意，她在意的是在这个时代，林子柔这么行事会连累到林子巧的名声。世人那般看重女子名节，她们又是堂姐妹，若说一点不被牵累，那简直是不可能的事儿。我还当是什么事儿啊，原来是二房的林子柔啊。怎么？林子娇第一反应是顾四郎这个神情不对。娇娘，我也有件事想跟你说，但是你可千万莫要生气。什么事？你说吧。昨个那林子柔来找过我，不过当时我是跟孙子楚和韩中书一起出的书院，所以两人都在场。啥？找你？那林子柔该不会又想打你的主意吧？这等品性的女子，即使我一生不娶，也绝不会随意迁就这种人。江娘，我可没被她说动，我只觉得厌恶至极。看着顾四郎着急的解释，林子娇摆摆手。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那种无脑的吗？你但凡有点眼力见，怎么会放着我这样能干聪明的娘子不要，去选一个啥都不是的花瓶？对，我是万万不会看上别人的。江娘，我只中意你一个。不过这林子柔还真是好狗胆，竟然做出这种事情来恶心我。我就得让他知道知道马王爷到底有几只眼，走着瞧。江娘，你很生气？怎么，有人来撬我墙角，难道我还能不生气？我不但生气，我还要好好收拾收拾那厚颜无耻的祖孙俩。对，我支持你。江娘，需要我做什么？我义不容辞。哪能需要你做什么呀，你好好读你的书。娇娘，咱们以后离着老宅那些人远一些成不？我也这么想，并且我要找机会跟爹娘谈谈。两人又说了几句达成共识，就一块回了铺子。吃过饭，顾四郎照旧去书院，林子娇则是把今儿个的事情都跟林兰氏说了一遍。娇娘啊，咱们以后定然是要离老宅的人远一些，柔娘以后这要是势必要连累了巧儿啊。我也是这么想的，所以我决定找机会跟爹谈谈。林子娇叹道：唉，该给老宅的孝敬咱们不会少，但是除此之外还想占什么便宜那是不可能的。别的不说，就冲着老太太和他们二房逼我替嫁的事情，咱们这么做也是有情有理，能够说得过去的。像是以后流犯这种事，绝对不允许。好，到时候你爹若是想不明白，娘帮你劝劝他。娘最好了。娘，等这两日第一楼的卫生打扫完了，你再和巧娘去第一楼。已经有些日子没回顾家村，想来婆婆的腰伤已经全部大好了，若是她愿意，林子娇还是挺愿意让顾婆子来的。成，玉娘愿意，我和巧儿啥时候都行。我看呐，这个帮工练的也差不多，若是亲家母来了也能轻快一些，就是帮你看着火候，撑撑卤味就好。一日一早，林毅果然早早就来到卤味铺。爹，咱们以后离老宅远点吧，我知道你孝顺，但是老宅待爹如何，爹心中也有数。该有的孝敬咱三房不会少，但是其他的就别想了。林子娇说着又补上一句重锤。爹可知道薛大夫昨日跟我说了什么？啥？林子柔未婚有孕，去福寿堂把脉了。爹，若是再跟老宅走动，可能就会牵累到巧娘的名声。我已经嫁了，什么都好说，可是巧娘呢？如今才多大？这咋能这样啊？咋会这样呢？得知林子柔的事情，
林毅确确实实被惊了一把。在林兰氏的劝说下，答应以后会离老宅和二房远一些。娇娘，是爹错了，爹答应你以后尽量不和老宅的人来往。我和孩子们也知道你不容易，但是哎呀，咱们如今都已经分家了，该有的孝敬我也不会拦着你，但除此之外的就算了吧。好。